1914年夏天，一声枪响划破了波斯尼亚萨拉热窝的街头夜空。这看似局部的事件，却像火星落入火药桶，引爆了人类历史上第一次全球大战。没有人能够预料这场战争将持续4年，卷入几十个国家，导致数以千万计的人伤亡，更永远改变了世界的格局。故事要从1914年6月28日说起。这一天，奥匈帝国的皇储弗朗茨·斐迪南大公携妻子索菲来到萨拉热窝视察。对当地激进的塞尔维亚民族主义者而言，他的出现无疑是绝佳的目标。就在大公夫妇乘车游行时，一名19岁的青年加夫里洛·普林西普突然冲出人群，掏出手枪连开2枪。第一枪击中了斐迪南大公的颈部，第二枪射入索菲的腹部。这对夫妇很快倒在血泊中，当场身亡。这一枪声震惊欧洲各国，但一位皇储的遇刺本不至于必然引发世界大战。然而当时欧洲大国间错综复杂的联盟体系，犹如一串紧绷的多米诺骨牌。这起刺杀事件正是推倒骨牌的那根手指。奥匈帝国认定塞尔维亚政府与暗杀有关，愤怒的奥匈向小小的塞尔维亚王国发出几乎无法接受的最后通牒。塞尔维亚虽表示愿意配合调查，却拒绝了奥匈最苛刻的一条要求。奥匈帝国借机在7月28日对塞尔维亚宣战。这一宣战举动立刻触发了连锁反应。塞尔维亚的斯拉夫老大哥俄罗斯帝国誓言保护小弟，开始动员军队准备对抗奥匈。奥匈的盟友德意志帝国早已与其绑在一条战车上。德皇威廉2世见俄国动员，也在8月1日对俄国宣战。法国是俄国的盟友，德国又不想腹背受敌，干脆先发制人，在8月3日向法国宣战。为了攻击法国，德国军队不顾比利时的中立，按照早有预案的施里芬计划，强行穿过比利时领土进军。英国与比利时有条约在身，绝不能坐视德国践踏比利时，于是在8月4日对德宣战。短短1周内，欧洲列强一个接一个卷入战事。那个夏天，全世界仿佛突然从和平走向了战争的深渊。其实萨拉热窝的枪声只是导火索，大战的爆发并非偶然，背后是欧洲列强多年累积的矛盾与暗流。在20世纪初的欧洲，可以说山雨欲来风满楼，各国早已剑拔弩张。首先是民族主义和帝国主义的浪潮，当时欧洲各民族的自豪感和独立意识空前高涨，各大帝国也在拼命扩张殖民地。巴尔干半岛被称为欧洲的火药桶，奥匈帝国统治着大量不满的少数民族，塞尔维亚等小国则充满民族主义情绪，梦想统一南斯拉夫民族。一触即发的民族矛盾使巴尔干局势长期紧张，萨拉热窝刺杀正发生在这个敏感地带，引爆了潜伏已久的民族仇恨。其次是军备竞赛与军事同盟。19世纪末以来，欧洲列强疯狂扩军备战，海权大国英国与新兴强国德国展开了造舰竞赛。一艘艘巨型战列舰下水，双方军费节节攀升。陆地上，德国和法国都实行征兵制，庞大的常备军时刻待命，各国制定了详尽的开战计划，只等时机出现。此外，列强之间缔结了互相支援的同盟条约，将欧洲分成对立的2大集团。当时存在2个主要联盟，其一是德意志帝国、奥匈帝国和意大利组成的3国同盟，另一边是英国、法国和俄罗斯帝国缔结的3国协约。有了同盟体系撑腰，各国在危机中更敢于强硬，反而让局势更不稳定。一旦有国家擦枪走火，盟友就会被自动拉入战局，战争范围迅速扩大。最后还有各列强之间的领土争端与恩怨。德国作为后起的工业强国，不满在全球分殖民地时分得的蛋糕太小，对英法心存嫉妒。法国则对德意志帝国恨意未消。1870年的普法战争让法国丢掉了阿尔萨斯、洛林地区，这口气憋了几十年，一直等待复仇机会。奥匈帝国与俄国在巴尔干明争暗斗，都想扩大影响。英国则警惕德国在欧洲大陆做大，担心自己的海上霸权和帝国安全受到挑战。这些矛盾让列强彼此猜忌，在危机中更倾向于用武力解决问题。总而言之，第一次世界大战的爆发有着深刻的背景，
欧洲就像堆满干柴的森林，萨拉热窝的那把火只是点燃了早已遍地可燃物的地面。一旦火苗窜起，各国的贪婪、恐惧和仇恨之风让整片森林瞬间陷入熊熊战火。随着各国陆续宣战，欧洲形成了泾渭分明的两大阵营，一边是协约国阵营，以英国、法国、俄罗斯帝国为核心，后来还有众多国家加入他们的行列；另一边是同盟国阵营，主要包括德意志帝国和奥匈帝国。随后奥斯曼土耳其和保加利亚也站到他们一边。我们不妨来看看这些参战国家各自的算盘。英国，当时的大英帝国号称日不落帝国，殖民地遍布全球。英国拥有世界上最强大的海军，却没有欧洲大陆上庞大的陆军。本来英国对欧洲大陆的纷争有点袖手旁观的意思，但德国入侵比利时触动了英国的底线。英国参战是为了履行对比利时的承诺，也是为了遏制德国势力扩张，保护自身的海上霸权。法国作为老牌强国，怀揣着对德国的刻骨仇恨参战。法国渴望收复阿尔萨斯、洛林等失地，也希望打击德国，以消除长期威胁。法国在开战时国内爆发出强烈的爱国热情，数百万法军奔赴前线，誓与德国决一死战。俄罗斯帝国，沙皇统治下的俄国幅员辽阔，人口众多，但经济和军事现代化程度落后西欧列强。俄国把自己视为斯拉夫民族的保护者，为了声援塞尔维亚毅然投入战争。俄国的目标包括获取奥匈和奥斯曼的领土，同时维护自己大国的威望。德意志帝国，欧洲大陆上崛起的工业和军事实力派，德国统一才几十年，雄心勃勃，不甘心被英法压制。德国参战一开始是站在盟友奥匈一边，但更深层的意图是打败俄国和法国，以建立德国主导欧洲的新秩序。德皇和将军们相信，通过一次闪电战式的胜利，可以实现德国的腾飞。奥匈帝国，一个由奥地利和匈牙利双元组成，统治着多民族的古老帝国。奥匈引发战争的初衷是要教训塞尔维亚，遏制巴尔干的民族主义，以免帝国内部各民族闹独立。但是奥匈自身国力有限，内部也不团结，很依赖德国的支持才能支撑大战。奥斯曼帝国，曾经强盛一时的欧洲病夫，土耳其人统治的奥斯曼本已风雨飘摇，但看准机会，在1914年末倒向德国，希望借此对抗宿敌俄国，并收复被英国和法国蚕食的领地。奥斯曼的加入让战争范围扩大到中东和北非，其他国家也陆续卷入，例如意大利原本和德奥结盟，但开战后在1915年倒戈加入协约国，原因是协约国秘密许诺了奥匈的部分领土给意大利作为交换。保加利亚则在1915年加入同盟国阵营，想趁机向邻国塞尔维亚和罗马尼亚报旧仇。1917年，美国在事发3年后毅然参战，站到协约国一边，为的是德国无视警告，肆意用潜艇攻击中立国船只，并策动墨西哥对美不利，引爆了美国民众的愤怒。除此之外，还有日本、罗马尼亚、希腊、葡萄牙等国加入协约国行列，整个世界被卷入一场前所未有的浩劫。就这样，第一次世界大战真正成为了一场全球规模的冲突。参战各国都有各自的利益考量，但随展开，这些算盘很快被残酷的现实打碎。接下来，我们就顺着时间线，看看一战期间那些惊心动魄的主要战役和战争进程。1914年夏末，战争列车已然启动，谁也无法刹车。各国最初都以高涨的爱国热情投入战斗，许多人以为战争会像过去那些欧陆战争一样，打上几个月就结束。许多欧洲青年兴奋地奔赴战场，口中喊着赶在叶子落地前回家过圣诞。然而，他们很快发现自己错得离谱。在西线战场，德军按照既定计划向西猛攻，希望快速击溃法国。8月初，数百万德军越过比利时边境长驱直入，气势汹汹直逼巴黎。比利时军队和英国远征军奋力抵抗，但节节败退。眼看德军铁蹄临近巴黎城郊，法国政府甚至开始准备撤离。然而到了9月初，法军在马恩河畔组织起背水一战的反击，这就是著名的第一次马恩河战役。法军利用一切交通工具，将增援部队火速送上前线。
硬是堵住了德军的锋芒。经过激战，法英联军在马恩河一线成功阻击德军，迫使德军开始后撤。这场战役粉碎了德国迅速击败法国的梦想，被称为拯救了巴黎的战役。德军的秋天回家过节美梦就此破灭。马恩河一役后，西线战争进入了新的阶段。交战双方在9月至11月间互相侧翼包抄，试图绕过对方防线，却谁也没能得逞。这一连串激动中发生了第一次伊普尔战役等交锋，最终双方一路从瑞士边境绕到比利时北海岸，谁也无法再迂回对方。整个前线从南到北被两军人潮画出了一条长达数百公里的弧线，找不到突破口的双方不得不就地挖掘战壕，构筑起密集的防御工事。就这样，西线战场迅速陷入堑壕对峙，战线几乎不再移动，开始了旷日持久的阵地战。与此同时，在东线战场情形又截然不同。俄罗斯帝国军队动作很快，在8月中就对德国东部和奥匈帝国发起攻势。然而，俄军装备训练不及德军，指挥也缺乏协调。在东普鲁士的坦能堡战役中，德军将领兴登堡和鲁登道夫抓住俄军配合不利的弱点，各个击破、歼灭了来犯的一支俄军主力。俄军损失惨重，几乎全军覆没，指挥官自杀谢罪。这一仗让德国在东线站稳了脚跟，被吹捧为以少胜多的经典战例。不过，俄军在另一路对奥匈帝国倒是取得一些胜利，攻入了奥属加利西亚地区。总的来说，1914年的东线呈现出德军占上风、奥匈军队表现不佳的局面。1914年岁末，战争并未像最初人们想的那样草草收场，相反，西线壕沟对峙成僵局，东线厮杀仍在持续。值得一提的是，就在这一年年底，战争中发生了一个短暂而感人的插曲：圣诞节停火。1914年圣诞前夜，西线比利时的部分英德前线突然安静下来，德军阵地传出唱圣诞歌的歌声，英军这边也跟着唱了起来。随后，双方士兵小心翼翼地走出战壕，在无人区握手言欢，交换香烟和巧克力，甚至即兴踢起了足球。这场自发的停火虽然只持续了短短1-2天，但在血腥的大战中显得格外温暖。然而，圣诞过后命令下达，士兵们不得不再次举枪瞄准曾一起唱过歌的对面人。这一幕体现了战争的荒谬，普通士兵并无深仇大恨，却被大人物的决策逼得互相残杀。进入1915年后，西线的对峙仍在继续，双方反复尝试突破对方堑壕，但都付出巨大伤亡而收效甚微。这一年的西线没有出现决定性大战役，更多的是长时间的炮击和零星进攻。然而，战争的范围在扩大，新战线在其他地区开辟，战争形势更加复杂。在西线，比利时小镇伊普尔再度成为焦点。4月，德军在第2次伊普尔战役中首次大规模动用了化学武器氯气。当翠绿色的毒气云随风飘向协约国战壕时，防备不足的法军阿尔及利亚殖民部队惊慌失措，大批窒息倒下。这是现代战争史上第一次毒气攻击，震惊了世界。虽然德军自己也因为风向变化偶尔吞下苦果，但毒气的威力让双方都开始研发和使用化学武器。士兵们不得不戴上沉重丑陋的防毒面具，在战壕中坚守，战争变得更加恐怖和非人。同年，西线其他战场如尚未耳熟的法国阿拉斯和香槟地区也爆发了协约国的攻势，但都未能突破德军的纵深防御。一场阵地战的特点逐渐显现，进攻一方在密集火力前伤亡惨重，即使占领了几公里的阵地也难以守住；防守一方虽居优势，但也伤亡不菲。双方陷入以伤亡换取毫厘土地的消耗战。与此同时，战争在全球其他战场蔓延。1915年4月，协约国发动了对奥斯曼帝国的加里波利登陆战。英法联军在土耳其达达尼尔海峡的加里波利半岛强行登陆，企图一举攻占博斯普鲁斯海峡，拿下奥斯曼帝国的首都君士坦丁堡。这次行动初衷是打开新的战场支援俄国，并击倒奥斯曼这个同盟国盟友。然而，加里波利战役计划准备不足，指挥混乱。
土耳其军队在指挥官凯莫尔的率领下顽强抵抗，将盟军困在海滩和峭壁之间。登陆部队久攻不下，付出惨重伤亡，最终在年底不得不黯然撤退。加里波利战役成了协约国一次惨痛的失败，也让土耳其民族自信心大振。在东线，1915年对俄国而言是艰难的一年。5月开始，德奥联军发动大规模攻势，史称戈尔利采塔尔努夫攻势。这次攻势撕开了俄军防线，迫使俄军一路大撤退。到9月，俄军损失了波兰、立陶宛等大片领土，被逐出波兰首府华沙。俄国军队伤亡惨重，士气受挫，数百万难民在寒冬中流离失所。这场大战役让沙俄元气大伤，也使沙皇政府的威信进一步削弱，为后来国内动荡埋下了种子。另外，1915年还有几个重要事件。5月，意大利结束中立，向同盟国开战，加入协约国阵营，开始在意大利北部与奥匈帝国展开阿尔卑斯山的高地血战。10月，同盟国又拉来保加利亚参战，保加利亚与德奥共同攻打塞尔维亚。小小的塞尔维亚王国终于在强敌夹击下沦陷，占领者瓜分了塞国土地。塞尔维亚的残余部队悲壮撤退，翻越雪山，逃往阿尔巴尼亚沿海，等待协约国救援。同年，大西洋上发生的卢西塔尼亚号事件也引起轩然大波。1915年初，德国宣布对协约国进行无限制潜艇战，用 U 型潜艇封锁英国。5月7日，德国潜艇在爱尔兰海域击沉了一艘英国豪华客轮卢西塔尼亚号，造成包括许多美国人在内的1000多乘客丧生。这件事引发美国强烈抗议和民愤。虽然德国暂时收敛了一下，对美国道歉并赔偿，但美国公众舆论开始转向支持协约国，对德国的不信任与日俱增。无限制潜艇战就像一把双刃剑，既威胁了英国，也渐渐把尚在中立的美国推向敌对的一边。总的来说，1915年战争进入相持阶段，西线壕沟中无人能撼动对手，东线俄国节节败退，但仍未崩溃。南方的巴尔干和中东战线也在扩大，各国都付出了巨大代价，却看不到胜利的影子。1年下来，双方都开始意识到，这将不再是一场速战速决的短促战争，而是一场考验国力和耐心的持久战。1916年成为一战中最血腥的一年，交战双方试图用消耗战来拖垮对手，结果却是在无数人命中一寸寸争夺土地。这一年，西线爆发了2场震撼世界的大血战，凡尔登和索姆河。首先是凡尔登战役。1916年2月，德军总参谋长法尔肯海恩选择在法国东北部的凡尔登向法军发动猛攻。他的策略相当冷酷，不一定要占领凡尔登，而是要把它变成一座绞肉机，通过不断进攻逼迫法军死守，从而在消耗战中让法国流尽最后一滴血。德军集中了上千门重炮，对凡尔登周围的法军工事狂轰滥炸，法军毫不退让，誓死保卫这块土地。法国名将贝当接管防务，他下令不许后退，并组织了一条源源不断的神圣之路公路，将法军增援和物资不分昼夜地送进凡尔登。凡尔登战场成为名副其实的人间地狱，战役持续了将近10个月，双方你来我往，反复争夺每一个山头和堡垒。著名的呐喊他们不会通过成为法军的宣誓。德军一度推进到凡尔登城郊，但始终没能攻下核心据点。法军在绝境中顽强顶住，夏季开始逐步反攻，收复失地。到12月战役结束时，战线基本恢复原状。这场超大规模拉锯战让凡尔登地区变成尸骨遍野的焦土，双方总伤亡超过70万人。法国士兵将凡尔登称为地狱，而在德国，凡尔登则象征着无底洞般吞噬士兵生命的噩梦。为了减轻凡尔登的法军压力，协约国计划在英法军队驻防的索姆河地区发动一场大攻势，于7月1日打响了索姆河战役。这场战役同样载入史册。进攻的主力是英国军队，这也是英国人在西线发动的第一次大型攻势。为了准备索姆战役，协约国在前期进行了长达1周的炮火轰击，倾泻数百万发炮弹，试图炸毁德军堑壕和铁丝网。然而很多炮弹没能炸断铁丝网，德军士兵也躲在深深的掩体中挺过了炮击。当炮击停止后，
成排的英国士兵在军官哨声下离开战壕，踏着步伐向德军阵地前进。出发时，他们还背着笨重的装具，以为德军早已被炸垮，将轻松占领阵地。没想到德军机枪手早已爬出掩体，占据射击位。英军士兵刚进入开阔地，机枪就像割草机一样扫射起来。7月1日这一天，英军在索姆河一线伤亡惨重，单日伤亡近6万人，创造了英国军事史上最黑暗的一天。尽管首日受挫，索姆河会战并没有停止。双方在此后的几个月里陆续投入更多兵力，持续在泥泞的田野间厮杀，到11月天气恶劣才告终。英法军推进了大约10几公里的土地，却付出了差不多和凡尔登相当的代价，双方合计伤亡也在100万左右。索姆河战役如同另一台绞肉机，把大量年轻生命碾得粉碎。这一战对英国影响尤其深远，整整一代英国青年几乎折损在索姆河畔，全国陷入悲痛。战争的残酷面目彻底显露，无论前线还是后方，人们都开始意识到这场浩劫有多么可怕。索姆河战役还有一个历史性的第一次，坦克首次登上战争舞台。9月15日，英军投入了一批新奇武器，形似钢铁怪兽的履带坦克。这些早期坦克行动迟缓，故障频出，但它们能够碾压铁丝网，抵挡机枪子弹，一度在战场上取得了心理和战术上的惊喜效果。尽管当时坦克数量太少，无法改变大战局，但人们已经看到未来战争模式的一角，机械化武器有可能打破堑壕僵局。德军士兵第一次看到坦克时大为震惊，称之为恶魔战车。除了西线的凡尔登和索姆，1916年的东线和海上也发生了重要事件。东线的俄国在经历了上年的惨败后，居然在夏天组织了一次成功的大反攻，被称为布鲁希洛夫攻势。俄军将领布鲁希洛夫在6月指挥多支集团军对奥匈帝国阵地同时发起进攻，采用了周密的炮火准备和战术奇袭，结果一举击溃奥军多条防线。奥匈帝国在东线几乎被打垮，损失惨重，不得不向德国紧急求援。德军被迫抽调西线预备队赶赴东线救场。这次俄国的胜利是一战中协约国少有的杰出攻势，使同盟国阵营内部陷入危机。然而俄军自身伤亡也很大，加上补给跟不上，攻势在深入后逐渐乏力停下。但布鲁希洛夫攻势的胜利直接导致后来罗马尼亚判断形势有利，在1916年8月倒向协约国，并对同盟国宣战。海战方面，1916年5月爆发了日德兰海战，这是英国皇家海军与德国公海舰队在北海的大决战，也是整个一战中规模最大的海战。战斗双方出动了数十艘无畏舰和巡洋舰，炮火猛烈，海面上一度火光冲天。结果双方各有损失，战果并不明确。英国舰艇被击沉的吨位多于德国，但英国依然保持了对北海的控制。德国舰队虽号称突破了英国封锁，实则再也不敢轻易主动作战，大部分时间龟缩港内。换句话说，英国海军依然掌握制海权，对德国的封锁继续奏效。日德兰海战之后，德国转而更加依赖潜艇来打破英国的封锁线。1916年结束时，交战双方都已是元气大伤，无论凡尔登还是索姆，无论东线南线，各国都承受了无法想象的牺牲。然而战争机器仍未停下，反而越陷越深。民众开始厌战，前线士兵疲惫不堪，各国经济不堪重负。然而各国领导层依旧不愿妥协，幻想通过再坚持一下获得胜利。黑暗的隧道尽头仿佛还看不到光亮。如果说1916年是鲜血染红的一年，那么1917年则是风云突变，战局出现重大转折的一年。这一年，两件大事改变了战争的走向：美国的加入和俄国的退出。同时，新武器和新战术的运用也在酝酿改变僵局的可能。首先看大西洋战场和美国参战。1917年初，德国做出了一个危险的赌注，重新发动无限制潜艇战。德国面临英国封锁导致的国内物资短缺，企图用潜艇在数个月内击沉一切驶向英国的船只，扼垮英国让其求和。德国高层明知此举可能彻底激怒美国，但他们赌美国来不及有效参战，于是2月起，
德国游艇开始疯狂攻击，不分军舰、商船统统击沉。一时间，大西洋上每月都有几十艘船葬身海底，这果然让英国极其危险，粮食和物资告急。然而，此举也正中下怀地，将美国推向战争。德国甚至干出用外交密电拉拢墨西哥，对抗美国的荒唐事。4月，美国总统威尔逊终于难以再保持中立，获得国会通过对德宣战。美国的参战令协约国如同注入强心剂。尽管美国此时尚无庞大陆军，但其巨大的工业和人力潜力开始源源不断地支援协约国。后来，美国派往欧洲的远征军人数很快超过100万。德国的战略误判让自己平白树立了一个强大的新对手。再看俄国的巨变，长期苦战使沙俄国内矛盾激化。1917年3月，俄国首都彼得格勒爆发大规模示威和兵变，民众不满粮荒和战败，士兵也厌倦流血，局势一发不可收拾。沙皇尼古拉二世被迫退位，罗曼诺夫王朝就此终结。一个临时政府上台后，决定继续对德作战，但军队士气低落，战线几乎停止了主动进攻。同年11月，布尔什维克党人在列宁领导下发动政变，推翻了临时政府。他们承诺要带来面包、土地与和平，其中和平指的就是退出这场帝国主义战争。新生的苏维埃政权立即与同盟国谈判停战。经过艰难谈判，1918年3月，俄国正式与德奥签署了布列斯特利托夫斯克合约，退出战争。虽然俄国付出了割让大片领土的沉重代价，但这毕竟让东线战事告一段落。对于协约国来说，俄国的退出是一个巨大打击。东线牵制德国的任务没了，德国可以抽调几十个师到西线来。而对于德国来说，这似乎是个曙光，终于不用两线作战了，可以在西线集中兵力拼一把。但另一方面，正当东方一个巨人沉睡之际，西方另一个巨人美国已经醒来，并跨洋赶来战场，天平开始缓缓转向新的平衡。1917年的西线战场也发生了多次战役，但整体来说，协约国的攻势没有取得突破性成果。法军在4月尝试了一次所谓尼维尔攻势，号称要在48小时内打垮德军。然而事实非常残酷，法军冲锋再度陷入机枪火网，伤亡惨重且进展甚微。巨大的失望情绪引发法军中下级士兵大规模哗变，许多前线部队拒绝再发动毫无意义的自杀冲锋。有些法国士兵唱着马赛曲走上街头抗议，甚至立下口号：我们保卫法国，但不再进攻。新上任的法军司令贝当不得不严厉镇压叛乱，同时改善士兵待遇，承诺暂缓进攻，才稳住军心。这场危机直到年底才逐渐平息，法国暂时失去了主动进攻的能力。英国则在1917年承担起西线主要进攻任务。这年夏秋，英军在比利时发动第3次伊普尔战役，也被称为帕森戴尔战役。这是丘吉尔后来形容为无意义的屠杀的一场战斗。为了攻占帕森戴尔村那片高地，英联邦军队在连月豪雨中艰难推进，战场泥泞得像沼泽一般，士兵常常陷入泥潭动弹不得，甚至活活淹死在泥里。经过数月浴血，英军最终在11月占领了帕森戴尔废墟，但付出约40万人的伤亡代价几乎与德军损失相当。如此惨烈的牺牲，却只换来一点点战略价值，难怪有人说一次帕森戴尔等于再来一个索姆。不过也并非全无进展。1917年11月，英军在康布雷发动突然袭击，在没有预先炮火轰击的情况下，投入大批坦克，成功撕开德军防线数公里，取得重大突破。这是协约国首次大规模运用坦克集群作战，证明了坦克在突破战壕方面的巨大潜力。虽然德军很快反击夺回大部分失地，但康布雷战役让双方都看到了未来战争的新曙光。机械化冲锋加上奇袭战术，或许能结束僵局。值得一提的是，中东战场在1917年也出现转机，英军在中东击败奥斯曼帝国的战事取得进展，3月攻占了圣城巴格达，12月又攻下了撒冷，这对协约国是重要的象征性胜利。而在阿拉伯半岛，阿拉伯起义军在阿拉伯的劳伦斯等人的策动下，不断袭击土耳其人的铁路和据点，也削弱了奥斯曼的后方。奥斯曼帝国在苦撑，
但已是强弩之末。总体而言，1917年是新旧交替的一年，旧帝国俄国垮台退场，新生力量美国隆重登场，各国内部厌战情绪上升，同时新式武器让人看到打破僵局的希望。战争的天平在剧烈摇摆，等待着最后的倾斜。来到1918年，双方都明白决战时刻已经到来。这一年里，战争进程跌宕起伏，最终以协约国的胜利和同盟国的崩溃告终。由于俄国退出，德军从东线调来了近50个师增援西线。德国决心在美国力量完全就位前，利用人数优势打一场必胜的攻势，迫使协约国求和。这就是1918年春季到夏季的德军春季攻势，又称凯撒战役。3月下旬，德军在西线索姆河地段突然发动猛攻，使用新战术突击队渗透，派遣训练有素的突击队小股穿插，绕过尖点直插后方。协约国防线多处被突破，德军长驱直入，一度取得1914年以来西线从未有过的大突破。3月下旬到4月，德军推进几十公里，甚至打到了巴黎以北不到50公里处，巴黎城内都能听到隆隆炮声。英法联军形势危急，不得不推举一位统一总司令福煦元帅来协调指挥各国军队，集中力量防守要点。德军的攻势持续到5月，又在法兰德斯地区，6月在马恩河地区反复发动，但逐渐地，德军进攻的锐气在消磨，原因在于部队扩张过快，导致补给跟不上，部下疲惫且伤亡不小，加上许多老练士兵已战死，后续新兵素质下降。而此时美国援军越来越多地投入战场，协约国人数劣势得到弥补。7月，德国发动最后一次进攻，第2次马恩河战役，企图再取巴黎。然而这一回，协约国早有准备，在美法英联军协力抗击下，德军攻势被遏制并逐步逆转。7月中，协约国展开反攻，德军被迫全线后撤。此战标志着德国春季攻势的终结。总的来看，春季攻势虽给协约国造成惊险局面，但未能实现战略目标，反而耗尽了德军的精锐和信心。德军统帅鲁登道夫哀叹7月18日是德军的黑暗之日，他意识到胜利已无望。从1918年8月开始，协约国在西线发起了持续不断的百日进攻。8月8日，英法联军在亚眠战役中大获成功，一天俘虏德军数万人，德方士气跌入谷底，称这天为德军的黑色日。随后，英、法、美以及重整旗鼓的比利时等盟军在西线各处多点开花，同时进攻。坦克、炮兵和空军配合步兵的综合战术初见成效，德军防线节节败退。9月，协约国突破了困扰4年的西线堑壕阵地，收复了亚眠、蒙斯等自1914年以来沦陷的城镇。德国军队已无力再战，很多部队士气崩溃，大批官兵投降或撤退。德军虽还在抵抗，但已呈现全面溃退之势。在其他战场，同盟国的盟友也纷纷撑不住了。9月，协约国军队在马其顿战线击败保加利亚军，保加利亚王国率先投降退出战争。10月，英军和阿拉伯部队在中东发动大攻势，全歼了奥斯曼在巴勒斯坦的主力，奥斯曼帝国也不得不在10月底求和停战。在意大利战线，先前连连战败的意大利军队在协约国援助下，于10月下旬发起维托里奥维内托战役，一举击溃奥匈帝国军队。奥匈帝国内部此时已四分五裂，各民族争相宣布独立，捷克、斯洛伐克、南斯拉夫、匈牙利等先后脱离，帝国形同瓦解。奥地利和匈牙利分别签署停战协议，退出战争。至此，德国成了孤军孤国，独自支撑已经不可能取胜的战争。德国本土也出现了崩溃迹象。由于盟友纷纷倒下，前线节节败退，德国国内在1918年秋天爆发了革命浪潮。10月底，基尔港的德国水兵拒绝出海送死，发动起义，这点燃了国内革命的导火索。11月，各地工人和士兵理事会纷纷成立，要求结束战争，推翻君主。11月9日，柏林爆发总罢工和起义，德皇威廉2世被迫退位逃亡，德国宣布成立共和国，新政府火速与协约国谈判停战。
1918年11月11日上午11时，双方在一节停在法国贡比涅森林的火车车厢里签署了停战协定。隆隆炮火终于在这第11月的第11日第11时刻寂静下来。第一次世界大战正是以协约国胜利告终。当战争的硝烟逐渐散去，人类开始清点这场浩劫留下的创伤，几乎整个欧洲满目疮痍，上千万人丧生，更多人带着终身残疾和心理创伤返回家园。曾经不可一世的四大帝国——德意志帝国、奥匈帝国、奥斯曼帝国和俄国帝国，在战争末期全数崩溃瓦解。幸存下来的人们无不长舒一口气，大战终于结束了。很多人将这场战争称为结束一切战争的战争，期盼以后再也不要重演如此惨剧。第一次世界大战不但是人力和意志的较量，更是一场工业技术的大比拼。交战各方投入了前所未见的武器装备，战争技术出现革命性变化。从绞杀生命的机械到保命救援的发明，一战催生了现代战争的诸多特征。早在战前，各国就已经装备了现代化的机枪和火炮，一战则把他们的毁灭威力发挥到了极致。密集的机枪火力使昔日那种排队冲锋的战术彻底过时，冲锋的士兵往往在尚未接近对方阵前就成片倒下。这正是西线阵地战久攻不下的重要原因。机枪让防御方拥有极大优势。同样，重型炮的大规模运用使战场变成月球表面般的坑坑洼洼。长距离炮击可以在无形中夺走成百上千人的生命。士兵们形容炮弹呼啸而过的声音如同死神的尖啸。一战期间，交战双方共倾泻了数亿发炮弹，炮火造成的伤亡比枪弹还多。机枪与大炮的组合逼得士兵只能挖壕沟寻求一线生机，也让战场陷入胶着。为了打破僵局，各国不断研发新式武器，试图取得优势。毒气，正如前文提到，德军在1915年首先释放氯气，随后更致命的芥子气等化学武器相继出现。毒气无孔不入，能造成窒息、失明、皮肤灼伤，让士兵谈气色变。双方都发明了各式防毒面具来应对，但依然有约100万人成为毒气袭击的受害者。化学武器给士兵心理造成极大恐惧，也开创了现代战争中大规模杀伤性武器的恶例。坦克作为了解决堑壕僵持而生的产物，坦克在一战中横空出世。由履带驱动、全身披甲的坦克可以碾压铁丝网，抵御子弹、炮弹碎片，并搭载机枪或小炮，能够为步兵提供火力支援。英国人最先在1916年索姆战场投入坦克，起初数量不多，但效果惊人。到1917年和1918年，协约国已造出更多改进型坦克，开始用于主导攻势。坦克让昔日无懈可击的堑壕逐渐失去优势，预示了未来机械化战争的到来。德国直到战争末期才仓促造了少量坦克应对，为时已晚。坦克这一陆上钢铁战舰的出现，是一战留给未来战场的重要遗产。飞机，如果说坦克主宰陆地的新战法，那么天空也在这一时期成为新的战场。一战前，飞行技术刚兴起，战时飞机很快被用于侦察、空袭和空战。最初，飞机主要执行侦察任务，飞行员在空中发现敌军部署，回报指挥部调整行动，这打破了以往指挥官对战场态势的迷雾。随后双方开始在天上狗斗，诞生了最早的战斗机王牌，例如德国的红男爵曼弗雷德·冯·里希特霍芬，驾驶红色3翼机击落80架敌机，成为传奇人物。各国也尝试用飞机轰炸敌方阵地和城市，虽然当时飞机载弹量和精准度有限，但以出路空袭威胁，甚至有庞大的硬式飞艇夜袭伦敦，投下炸弹引发平民恐慌。一战确立了空军作为独立军种的重要地位，航空技术在短短4年里突飞猛进。到战争后期，双翼木质飞机已发展出金属机身、单翼高速飞机的雏形，由空而来的死亡阴影成为现代战争的新常态。潜艇，海洋上传统的大舰巨炮对决很少再现，取而代之的是看不见的幽灵武器。潜艇，德国的 U 型潜艇在一战中大显身手，专门伏击商船和军舰。潜艇能神出鬼没地出现在敌方船只下方，
发射鱼雷将其击沉，然后无声无息地潜入海中逃逸。德国利用潜艇试图切断英国的海上生命线，差点让英国屈服。潜艇战也导致大量无辜平民遇难，引发道德争议。一战期间，潜艇技术不断改进，成为海战不可或缺的一环。各国也开发了深水炸弹等新手段来反制潜艇。可以说，潜艇使得海战进入水下时代，传统水面舰队再强大，也不得不提防来自海底的致命威胁。通讯与情报，一战中无线电报等通讯技术开始投入使用，使得前线与后方联系更为快捷。当然，当时主要仍靠有线电话、电报传递命令，通讯兵需要冒着炮火铺设电话线，经常线路被炸断又得反复接通。在情报方面，除了人工破译敌方密码外，飞机侦察和照片分析成为新兴技术，让指挥官知晓敌军攻势布局。在伦敦成立的市破译机构成功截获并破译了德国的齐默尔曼电报，直接影响美国参战，就是著名的谍报战范例。总体而言，一战的通讯和情报工作开始走向现代化，为后来更复杂的电子战埋下伏笔。医疗与后勤，战争推动了医疗进步，大规模输血技术在战场上应用。青霉素虽尚未诞生，但外科技术有改良，橡胶发明使得止血管、输血管更实用。汽车、卡车和铁路被充分利用于后勤运输，让数百万军队的给养成为可能。飞机还首次用于后送伤员。一些如今看似平常的设备，比如防毒面具、钢制头盔，都是一战中为保护士兵而引入的标准装备。总之，第一次世界大战让工业革命的成果充分用于屠杀与自保，塑造了现代战争的新形态。从此以后，坦克轰鸣、飞机咆哮、毒气和潜艇的阴影成为战争噩梦的一部分。许多技术在战后也转为民用，推动了社会进步。可悲又可叹的是，人类文明的许多进步都是在这种血与火的淬炼中取得的。1918年炮声停息后，世界面对着一个全新的局面。第一次世界大战的影响之深远，几乎无处不在，塑造了此后一个世纪的历史进程。首先是政治版图的重组，大战的直接结果是欧洲四大帝国的崩溃瓦解，新国家如雨后春笋般涌现。奥匈帝国分裂成数个国家，奥地利和匈牙利成了彼此独立的共和国，斯拉夫人组建了南斯拉夫王国，捷克和斯洛伐克合并成捷克斯洛伐克共和国，罗马尼亚也趁机扩张了版图。奥斯曼帝国在中东的阿拉伯属地被英国和法国瓜分托管，土耳其本土则在国父凯末尔领导下成为民族国家。中东地区从此埋下复杂的民族国家问题。俄罗斯帝国经历革命内战，最后由布尔什维克建立了新的共产主义国家苏维埃社会主义共和国联盟，而作为战败国的德国也在革命中废除了霍亨索伦王朝，成立了脆弱的魏玛共和国。对于战胜的协约国来说，他们在战后巴黎和会上成为规则制定者。1919年，胜利各国在法国凡尔赛宫签署了凡尔赛合约。这份合约对德国进行了严厉惩罚，德国被迫承认战争全部责任，必须支付高额赔款，其海外殖民地被剥夺，欧洲本土也割地，德国军队被限制只能有10万陆军，严禁拥有重武器和空军，莱茵河非军事化。德国人对合约条款极为震怒，认为是凡尔赛的耻辱，但战胜国的强硬使德国别无选择，只能在刺刀威胁下签字。这为日后埋下了复仇的种子，对奥地利、匈牙利、保加利亚、土耳其等战败国也分别签署了条约，重新划定疆界并施加限制。总体而言，战后协议确立了一系列新国界和国际秩序表面上的原则，但也埋藏了不少不满和纠纷。一个有历史意义的成果是国际联盟的建立。美国总统威尔逊在和会上极力主张建立一个国际合作组织，防止未来战争。他提出的14点原则呼吁民族自决、和平共处。在他的推动下，国际联盟于1920年成立，这是人类历史上第一个世界性政府间组织。然而，美妙的构想很快碰壁，美国国会拒绝加入国联，导致这一机构从一开始就缺乏应有的权威和力量。国联在协调国际事务和制裁侵略方面作用有限，
最终未能阻止后来更大的冲突。尽管如此，它开创了多边外交的新尝试，为二战后成立联合国提供了经验教训。战争还带来了社会和思想的深刻变化。第一次世界大战的惨烈打击了欧洲几代人的精神，许多经历过战壕生活的青年在战后感到迷惘和幻灭，被称为迷惘的一代。战争摧毁了对荣耀、英雄主义的旧幻想，文学艺术中弥漫着对现代文明的质疑和对失落价值的哀叹。例如海明威、雷马克等作家的作品都反映了一战一代的心声。与此同时，妇女地位在战争中有所提升，因为男人上前线，许多女性进入工厂、医院等岗位支撑后方，这证明了女性在社会中的不可或缺。战后不少国家给予了妇女选举权，比如英国、美国相继在1918和1920年通过女性投票权，女性解放运动向前迈进一步。战争对经济科技也有长远影响，欧洲各强国财力耗尽，负债累累，而美国一跃成为主要债权国和经济强国，世界经济重心开始转移。战争催生的技术在和平时期继续发展，如飞机、无线电、车辆等等，在20年代成为社会生产的新动力。医学上因战时需要发展出的外科技术、假肢技术等，也帮助无数伤者重返生活。可以说，战争在摧毁旧世界的同时，也无意间推动了某些现代化进程。然而，最重要也最令人痛心的影响，莫过于战争埋下的新战争祸根。凡尔赛体系虽然结束了一战，却没有给欧洲带来持久的和平，相反，它制造了诸多不满和仇恨。德国对合约怀恨在心，经济崩溃，社会动荡，为极端民族主义和希特勒的崛起提供了温床。意大利作为战胜国，却未得到期望的回报。民族主义者声称赢了战争却输了和平，也逐渐走向法西斯主义道路。日本在远东战场立功，夺取德国在山东权益，却在种族平等等问题上被西方轻视，这也影响了日本此后更具侵略性的政策。在东欧、中东，新划定的国界让不少民族仍混杂在别国统治下，民族矛盾依旧。可以说，一战虽然结束了，但它未解决的矛盾和造成的新纠纷，很快于20年后演变成另一次更可怕的世界大战。有人形象地称二战是一战的续集，并非毫无道理。总的来看，第一次世界大战改变了世界历史的轨迹，它终结了旧时代的帝国体系，催生了新的国际秩序和意识形态斗争，如共产主义与资本主义的对立。它让美国走向世界舞台中央，也让欧洲霸权开始衰落。它带来了对于战争与和平的新思考，人类开始认真反省如何避免再陷入如此灾难。尽管人类未能阻止二战的到来，但一战给人类的教训依然十分深刻。萨拉热窝的内声枪响起，到凡尔赛和约签定止，第一次世界大战如同一场席卷全球的风暴，吞噬了无数生命，改写了国家命运。它既是一系列偶然事件引发的悲剧，也是长期历史矛盾累积的必然爆发。一战让人们见识了工业化战争的恐怖，也让幸存者倍加渴望和平。这场大战原本被一些人幻想为结束战争的战争，希望打完这一次，人类就吸取教训，永不再战。遗憾的是，历史并未停下战争的车轮，更可怕的二战接踵而至。然而，一战所展示的残酷已经深深铭刻在人类集体记忆中。战后的国际合作、裁军尝试、对战争罪行的审判概念等，都可以追溯到人们对一战惨痛代价的反思。今天，我们回顾第一次世界大战，那些战壕中的幽灵仿佛仍在低语，提醒着我们和平的珍贵。普林西普扣动扳机时，或许没想到会引发如此巨大的连锁反应，而历史往往就是这样，由小小的火花点燃滔天大火。一战留给后世的不仅是地理版图的改变，更是一面镜子。透过它，我们看到了人类的疯狂与脆弱，也看到了勇气与坚韧。历史的教训值得永远谨记，和平来之不易。国际关系中的猜忌与对抗如果失控，足以毁掉整个时代。以史为鉴，我们希望那样的大规模屠杀永不重演。第一次世界大战的故事虽然尘封于1个多世纪前，但它的影响与警示仍贯穿在我们生活的这个世界中。
让我们铭记这段历史，从中吸取智慧，珍惜来之不易的和平岁月。大家可能听说过一句话，凡尔赛条约埋下了下一场战争的种子。第一次世界大战结束后，战胜国在法国凡尔赛宫狠狠修理了战败的德国。根据1919年的凡尔赛条约，德国被迫承担战争全部责任，割地赔款，军队规模被限制的比保安队还少。想象一下，一个好战分子被强行缴械，还要赔偿天价债务，德国老百姓自然满腹怨气。更糟糕的是，20年代末爆发的经济大萧条让全球经济像过山车一样一路狂跌，股票暴跌，银行倒闭，工厂停工，数以千万计的人失业。德国本就虚弱的经济更是雪上加霜，一块面包都贵得像黄金。有句戏言说，当时人们拿一筐现金才能买1斤土豆，这种日子谁受得了？在绝望中，人们开始希望寄托在那些口号喊得震天响的极端政客身上。就在这种背景下，欧洲和亚洲相继出现了几个狠角色，他们宣扬激进的民族主义和极权主义，我们称之为法西斯的崛起。首先是在意大利，墨索里尼早在1922年就上台当起了独裁者，号称要恢复古罗马帝国的荣光。这位意大利领袖爱摆着下巴走路，嘴上喊着让意大利重新伟大，实际操作是建立警察国家，打压反对者，并对外侵略扩张。比如1935年，意大利入侵了埃塞俄比亚，想抢块非洲殖民地练练手。另一边，德国出了个更狠的人物，阿道夫·希特勒。希特勒原本只是个奥地利小人物，却因为口才了得，加上利用民众对凡尔赛条约的不满，在1933年当上德国总理，旋即变成独裁元首。希特勒的纳粹党疯狂煽动民族主义和种族主义，宣称日耳曼民族是天选之子，犹太人和少数族裔被他当替罪羊疯狂迫害。他还拍着胸脯给德国民众画大饼，要撕毁凡尔赛条约，重振经济，扩充军备，夺取生存空间。很多德国人当时觉得这哥们儿说出了我们的心声，于是纷纷给他打 call。 就这样，纳粹党一路开挂上分，把德国拖上了战争道路。再把目光转向远东的日本，日本在一战是战胜国之一，却在凡尔赛和会上感觉被西方列强瞧不起，没有得到想要的殖民利益，因此心里自憋着一股劲。到了30年代，日本也深受经济大萧条打击，出口市场萎缩，国内矛盾加剧，军方势力趁机做大，宣扬军国主义，鼓吹亚洲共荣，其实就是要当东亚老大哥，掌控资源和市场。他们想到的解决办法简单粗暴，对外侵略扩张。1931年，日本制造了柳条湖事件，一脚吞并中国东北，建立伪满洲国。这还不算完，19年日本又发动77事变，全面入侵中国。可以说，二战的导火索在亚洲早已点燃，中国人民开始了艰苦的抗日战争。可西方列强当时忙着自顾不暇，并没有有效阻止日本的侵略。与此同时，在欧洲，希特勒也小试牛刀，不断试探西方的底线。1936年，他公然违反条约，命令德军进驻莱茵兰非军事区，结果英法只是口头抗议，拿他没辙。1938年，希特勒又搞了个安舒鲁斯，把奥地利吞并了。接着，在同年慕尼黑协议里，英法为了绥靖希特勒，居然同意德国拿走捷克斯洛伐克的苏台德地区。当时英国首相张伯伦笑嘻嘻挥舞着文件说，我们获得了和平。结果不到1年，希特勒反手就把整个捷克斯洛伐克占领了。事实证明，对侵略者的妥协就像给鳄鱼喂食，希望他最后一个吃你，但终究难逃被吃的命运。到了1939年，欧洲局势已经剑拔弩张。这年8月，希特勒还和苏联的斯大林签了一个苏德互不侵犯条约，暗中瓜分了东欧势力范围，史称莫洛托夫里宾特洛甫条约。有了这个协议，希特勒觉得少了后顾之忧，终于在9月1日对波兰发起突然进攻。英法这回再也无法忍让，在2天后对德国宣战。至此，第2次世界大战正式爆发，世界就这样被推下了战争的深渊。这场战争为何而起？一句话总结，前一场大战留下的坑太多，经济崩溃和极端主义让仇恨发酵，独裁者们野心膨胀，
全世界犹如一桶火药，噼里啪啦引线终究烧到了炸药桶，轰然一声，炸开了人类历史上最惨烈的大冲突。第二次世界大战可不是几国的小打小闹，而是真正的全明星大战，分成轴心国和同盟国两大阵营，就像一场全球版的群雄逐鹿。让我们来盘点一下主要选手和他们的领队。轴心国阵营最初由3个轴心组成，德国、意大利和日本，这铁三角臭味相投，互相签订了同盟条约，约定有难同当，有肉一起抢。德国队长正是前面提到的希特勒，这位留着小胡子的元首野心爆棚，国策简单粗暴，扩张再扩张。他的口号是为日耳曼民族夺取生存空间，意思就是抢地盘。当时纳粹德国军力发展迅猛，坦克、飞机疯狂下线，军工厂加班加点生产，德国还疯狂宣传种族理论，内部镇压异己，外部则准备对邻国开刀。希特勒个人风格极具煽动性，据说演讲时能把观众情绪炒到沸腾，恨不得立刻跟他冲锋陷阵，有点像邪教教主带兵打天下的感觉。意大利领袖是墨索里尼，自称领袖。意大利虽然是一战战胜国，但觉得赢得不爽，这回墨索里尼索性跟希特勒结盟，想混口更大的汤喝。他的国策是恢复罗马帝国荣耀，但无奈底子比较薄弱，意大利军队武器装备和训练水平都一般般，上阵表现经常拉胯。墨索里尼更多是充场面的人物，拍照摆 pose 一流，打仗水平嘛，稍后我们会看到相当掉链子。日本名义领袖是裕仁天皇，但实际掌权的是一帮军部大佬，比如首相东条英机这些将军。日本早就觊觎亚洲的地盘，国策打着共荣圈的旗号，实则推行殖民统治和掠夺资源。当时日本军国主义思想高涨，军队控制了政府，他们觉得自己缺石油、缺钢铁，那咋办？抢呗。于是日本制定了疯狂的侵略计划，要占领整个东亚、东南亚，从东北到华北，从上海、南京一路打进东南亚太平洋。日本鬼子的黑锅帽子越戴越大，可以说日本是轴心国在亚洲的急先锋，把战火烧向东方。再看同盟国阵营，其实刚开战时各国还各自为战，并没有一个正式的同盟国条约，但随着轴心国侵略扩大，受害国家纷纷联合起来抱团抗敌。主要的同盟国包括英国，老牌帝国，由首相温斯顿·丘吉尔领衔。丘吉尔可是个硬汉形象，叼着雪茄发誓绝不投降，带领英国人在孤军对抗纳粹的最黑暗时刻挺了过来。英国的国策很明确，保家卫国，抵抗希特勒到底。作为海上霸主，英国还动员了庞大的殖民帝国资源，包括加拿大、澳大利亚、印度等地的支援，一起加入战争行列。所以别看英国弹丸小岛，背后可是站着一大票小弟呢。法国在一战中尝尽苦头，这回对希特勒也是又恨又怕。开战时，法国投入同盟国行列，由总理达拉蒂，后来的贝当元帅等领导。然而法国战略失误，加上士气不足，开战不到1年就被德国打趴下。1940年巴黎陷落，法国投降，大部分国土被纳粹占领，只剩下一小块维系法国苟延残喘。好在一些不服的法国人跟着戴高乐将军逃到英国，组织了自由法国流亡政府，继续参加同盟国抵抗。所以法国一开始是主力，后来一度成了背景板，但又通过抵抗运动刷了存在感。苏联，这是一个戏剧性转身的角色。起初斯大林和希特勒签了互不侵犯条约，暂时保持友好，甚至一起瓜分了波兰。但好景不长，1941年希特勒翻脸不认人，突然挥军袭击苏联，于是苏联被迫加入同盟国阵营，和英美并肩战斗。苏联的人口和领土都庞大无比，红军开始虽然被打懵，但撑过最初阶段后，爆发出的战斗力极为惊人。斯大林领导下的苏联实行全国总动员，工厂搬进乌拉尔山后面，日夜赶工生产坦克飞机。苏联的国策从保全自己迅速变成把德国佬赶出老巢，顺便解放东欧，添块缓冲区。总之，苏联成了拖住纳粹德国主力的关键力量，也是同盟国的重要一极。美国开战之初，美国扮演的是吃瓜群众的角色。由于一战后美国人民倾向孤立主义，
罗斯福总统虽然同情盟国，却一开始只敢偷偷援助。美国国策在1941年前是避免直接参战，同时又准备着万一不得不打也能一拳揍死对手。真到不得不上的时候，这位山姆大叔可绝非等闲之辈。1941年12月珍珠港事件后，美国正式参战，一下子成了同盟国的王牌选手。富兰克林 ·D· 罗斯福当总统期间，发挥美国强大的工业潜力，把全国变成了战争机器。美国工厂像爆米花一样生产军舰、飞机，各种战略物资源源不断运往战场。美国的加入直接改变了战争的天平。简单说，美国在二战前期隐身发育，后期高调杀入团战，一出手就是核弹这种大招。中国在亚洲战场抗击日本，可是开战最早、坚持最久的盟国之一。早在1937年77事变后，中华民国政府在蒋介石领导下全国动员抗日。当时中国很弱，装备落后，但硬是以血肉之躯拖住了日军大量兵力，为盟军赢得了宝贵时间。虽然中国正面战场节节败退，首都南京沦陷，发生了震惊世界的南京大屠杀惨剧，但中国军民没有屈服，内地坚持抵抗，艰苦熬到了太平洋战争爆发，盟友增援。中国的抗战极大牵制了日本，让日军在亚洲陷入泥潭，所以中国绝对算同盟国的重要成员。也难怪战后中国成为联合国5大常任理事国之一，这是用无数牺牲换来的国际地位。当然，二战中还有许多国家卷入，比如加拿大、澳大利亚、新西兰这些英国的铁杆小弟不在话下，波兰、南斯拉夫、希腊等先后遭侵略后也加入抵抗，德意日一方则拉拢了匈牙利、罗马尼亚、保加利亚等等当帮手。一些国家摇摆不定，比如意大利就中途叛变。1943年，意大利国内政变推翻了墨索里尼，新政府转头加入盟军，对前盟友德国开战。这操作活像球场上中场休息换边站队，把德国气得牙痒痒。还有些国家保持中立观望，譬如西班牙刚打完内战不想掺和，但暗中也帮了点轴心国的小忙。总体而言，二战真正影响了几乎全球每个角落，欧洲、亚洲、非洲、大洋洲甚至美洲都卷进了战争漩涡。随着轴心与同盟两大阵营成型，一场空前的大搏杀即将展开。那么这场战争都经历了哪些关键战役与事件呢？接下来我们就一起乘坐历史的时光机，去几个决定二战走向的现场看一看。第二次世界大战战线之广，战役之多，3天3夜也说不完。在这儿我们挑几个关键节点来说，让大家理清这场战争的脉络。从1939年开战直到1945年结束，战争经历了起初轴心国咄咄逼人的攻势，然后战局逆转，最后同盟国取得胜利的大致过程。战争一开始，希特勒的德军势不可挡。1939年9月1日拂晓，德国闪击波兰。所谓闪击战，就是坦克、飞机和摩托化部队配合作战，以迅雷不及掩耳之势攻其不备。波兰军还在用骑兵冲锋，哪是机械化德军的对手？短短几周，波兰就被瓜分殆尽。这边德国刚得手，那边苏联也依约出兵，从东边捡走半块波兰。接着1940年春天，德军向下山猛虎一路向西扑去，先后侵略丹麦、挪威，然后绕过一战修的马奇诺防线，横扫比利时、荷兰，攻入法国。法国号称当时有欧洲最强陆军，结果被德军包了饺子，大部主力被围困在北方。5月底发生了著名的敦刻尔克撤退，英法残兵靠着海量民船大逃亡似的从敦刻尔克撤到英国，总算保住了日后反攻的火种。6月，巴黎陷落，法国投降，欧洲西线宣告失守。此时英伦三岛成为希特勒眼中最后的钉子。接下来1940年夏秋爆发了不列颠之战，希特勒企图派空军和海军拔掉英国这颗钉子。德国空军对英国城市狂轰滥炸，伦敦遭遇闪电般的空袭，但丘吉尔领导下的英国人硬是挺住了。英国空军奋勇迎战，多亏发明了雷达这种黑科技，提前发现德军飞机，加上拼死搏斗，终于击退了纳粹的入侵企图。不列颠之战是德国首次遭遇挫折，希特勒首次未能得逞，英国算是保住了独立，
也成为同盟国日后反攻的桥头堡。另一边，在北非战场，意大利对英属埃及发动进攻，但义军战斗力实在不敢恭维，没几下就被英军揍趴下。希特勒只好派名将隆美尔率德军援助意大利，在沙漠里和英国名将蒙哥马利斗智斗勇，上演了一系列沙漠坦克大战。北非战局此起彼伏，直到1943年盟军胜利，才算把德意从非洲赶了出去。欧洲战场暂时僵持之际，大洋另一端的太平洋也在酝酿风暴，因为日本正忙着在中国战场攻城略地，并趁欧洲列强自顾不暇时侵占法属印度支那，威胁东南亚的英美殖民地。美国对此强烈反感，切断对日输出石油等战略物资，要求日本撤兵。日本军部一不做二不休，决定对美国动手，以扫清称霸太平洋的障碍。这就导致了我们下面要讲的珍珠港事件。不过在说珍珠港之前，我们还得把镜头拉回欧洲，因为1941年还有一件大事改变了战争进程，那就是德国对苏联的突然进攻。1941年6月22日凌晨，希特勒撕毁了和斯大林的互不侵犯协议，发动了代号为巴巴罗萨行动的惊天一击。数百万德军从数千公里的战线扑向苏联，浩浩荡荡的装甲集群和飞机席卷了西边的苏联领土，一时间势如破竹。苏联红军由于事先疏于防范，加上斯大林不相信情报，边境部队几乎措手不及，大量苏军士兵呈建制被包围或被俘虏，损失惨重。德军兵锋甚锐，几个月内连续攻占明斯克、基辅、斯摩棱斯克等地，逼近列宁格勒，并兵临莫斯科城下。苏德战争，也就是所谓的东线战场，由此拉开帷幕。然而，希特勒以为苏联会像前面那些欧洲国家一样不堪一击，现实却并非如此简单。首先，苏联版图极为辽阔，人口众多，真是地广人不稀，有的是回旋和重整空间。其次，苏联红军虽初期吃了亏，但韧性十足。苏联全国迅速进入紧急状态，工厂整体迁往内地，加班生产武器，无数苏联平民挖战壕、筑工事，誓死保卫祖国。最重要的是，德军遇到了他们的老对手，将军级别的严寒。1941年冬天，莫斯科郊外气温降到零下30-40度，德军夏装单衣在雪地里冻得瑟瑟发抖，和枪炮也被冻坏，供应线又拉得太长跟不上。反观苏联这边，早已习惯严冬，准备了棉衣，在滑雪板上冲锋。结果德军还没攻下莫斯科，就被硬生生冻住了攻势。12月，苏联名将朱可夫指挥部队在莫斯科前线发动反攻，把德军从城门口赶了回去。希特勒吃了进攻苏联的第一个亏，闪电战第一次在严寒中熄火。接下来东线战场进入相持阶段。1942年夏天，希特勒不甘心失败，又调集兵力向南进攻苏联的高加索和伏尔加流域，企图夺取苏联的石油产地和切断运输要道。这一次，德军长驱直入，到了斯大林格勒附近。斯大林格勒城扼守伏尔加河，地理位置极重要。希特勒发誓要拿下这座以斯大林名字命名的城市，双方因此展开了惨烈无比的斯大林格勒保卫战。这场战役从1942年夏一路打到隆冬，城市被炸成废墟，街道每一寸土地都反复易手。苏军和德军在断墙残壁间肉搏厮杀，简直成了巨大的绞肉机。苏军士兵抱着不让德寇前进一步的决心死守，德军也奉命不准后退。最终，苏联利用冬季和增援部队完成了合围，成功将30多万德军围困在斯大林格勒城内。1943年2月，德国第6集团军弹尽粮绝，被迫投降。这是二战转折性的胜利之一。德军在东线遭遇毁灭性打击，从此再也无力发动大规模进攻，战略主动权落到了苏联手中。斯大林格勒战役后，苏联红军开始向西反攻。1943年夏天，德军试图最后一搏，在库尔斯克突出部发动了一场人类历史上最大规模的坦克大会战。然而苏联早有准备，以庞大的坦克集群和防御，纵深击退了德军的攻势。这场库尔斯克会战，德军再度失败，损失大量精锐坦克。从此，东线德军节节败退，苏军一路收复被占领的领土。到了1944年，红军已经解放乌克兰、白俄罗斯，攻入波兰和巴尔干地区。
轴心国的东欧盟友纷纷倒戈或者被攻陷。1945年初，苏联红军发动维斯瓦河、奥德河进攻，长驱直入波兰，把德军打得找不着北。同年4月，苏军向纳粹老巢柏林发动总攻，血战数日后，柏林城破。红军战士把胜利的红旗插上了德意志国会大厦的废墟。希特勒在绝望中于4月30日饮弹自尽，他那千年帝国梦只活了12年就破灭了。5月8日，德国无条件投降，欧洲战事宣告结束。苏德战争从开始到结束长达将近4年，双方投入兵力之多，牺牲之惨烈超乎想象。苏联据估计，在战争中伤亡超过2000万人。东线战场成为纳粹噩梦的终结地，苏联也因此付出了沉重代价。但不管怎样，希特勒终于被彻底打败了。在东方战线上演的这出生死搏杀，是二战胜负的关键转折，为最后的胜利奠定了基础。再把时间拨回到1941年，同一年里，除了东线燃起战火，太平洋地区也发生了震撼世界的事件——珍珠港事件。1941年12月7日的清晨，对于美国夏威夷的珍珠港基地来说，原本是个宁静的星期天早上，美军官兵很多还在睡懒觉或者准备教堂礼拜。然而，日本人早已悄悄在太平洋上布局多时。这一天一大早，日军派出的6艘航空母舰已经接近夏威夷，在海上放出了数百架战机，对珍珠港发动突然袭击。偷袭珍珠港行动取得了战术性成功，日本飞机如狼入羊群般轰炸港内停泊的美军舰队。短短1-2个小时内，美国的8艘主力战列舰4艘被击沉，4艘受损，几十架美军飞机还没起飞就被炸毁在机场跑道上。爆炸和燃烧让整个港口变成一片火海，超过2400名美国军人阵亡。当时美军猝不及防，可以说伤亡惨重，损失巨大。反观日军，自损失了不到100架飞机和微乎其微的人员伤亡，堪称一次漂亮的奇袭。然而，从战略上看，这次袭击非但没有将美国吓退，反而把一个沉睡的巨人彻底激怒了。正如日本海军高官山本56后来所说，我们只是唤醒了一个沉睡的巨人，并使他充满了怒火。美国人民本来对欧洲战争有些事不关己，但珍珠港的消息传来，全国无不震惊愤怒。次日，也就是12月8日，罗斯福总统在国会发表演说，称这天是将永远蒙羞的日子。随即，美国对日宣战。几天内，德国和意大利也对美国宣战，作为回应美国加入对德战争。就这样，美国全面参战，第二次世界大战真正变成世界范围的大战，连太平洋和亚洲都烧得通红。日本偷袭珍珠港的本意是想一拳打晕美国，让美国太平洋舰队元气大伤，从而日军可以趁机横扫东南亚，夺取英美法在亚洲的殖民地资源。然而，日本人打错了算盘。珍珠港事件后，美国举国上下众志成城，战争机器全面开动。没过几个月，美军造的军舰和飞机就源源不断补充到太平洋战场，并且日军的偷袭有一个重大失误。当时美国最关键的几艘航空母舰并不在港内逃过一劫，这为美国海军后来反击日本埋下伏笔。珍珠港事件后，日本的攻势一度顺风顺水。在1942年初，他们占领了菲律宾、马来亚、新加坡、荷属东印度等大片地区，一时间日本帝国版图扩张到顶点。但好景不长，转折点很快到来。1942年6月，美国海军在中途岛战役中狠狠教训了日本。美军通过破译日军密码，提前获悉日军计划，在中途岛附近设下埋伏，一举击沉了日本4艘主力航母，把日本海军打残。这次大捷后，太平洋战场上美军开始逐步掌控主动，采取跳岛战术，一步步逼近日本本土。从瓜达尔卡纳尔岛到菲律宾，美军和盟军在太平洋浴血奋战，日军节节败退。可以说，珍珠港事件既是日军气焰最嚣张的时刻，也是他们走向失败的起点。这一脚不但踢到了铁板，还捅了马蜂窝，为自身招来了灭顶之灾。我们再回头看看欧洲战局。前面说到，1943年后，同盟国开始掌握主动，苏联在东线反攻，
北非德意军队被消灭，盟军甚至在1943年攻入意大利，让墨索里尼下台。剩下最大的钉子就是希特勒的德国在西欧的占领。为了彻底击败纳粹，盟军策划已久的大动作终于在1944年展开，这就是举世闻名的诺曼底登陆。诺曼底登陆是人类历史上最大规模的2期登陆作战。为了从西线开辟第二战场，美国、英国、加拿大等盟国在英国集结了庞大的军队和舰队，准备横渡英吉利海峡，在法国诺曼底地区登陆，进而解放法国，再向德国推进。整个计划代号霸王行动，由盟军统帅艾森豪威尔指挥。希特勒也不是傻子，他早料到盟军迟早会抢滩上岸，于是在欧洲西海岸修筑了绵延数千公里的防线，号称大西洋壁垒，沿岸布满碉堡、火炮、铁丝网和雷区，准备把盟军阻拦在海滩上。不过德国人不知道的是，盟军为了登陆成功，可谓机关算尽，用尽骗术。英国的情报机构使出浑身解数，通过假情报、伪装部队等方式迷惑德军。例如，盟军虚构了一个由名将巴顿指挥的假军团，在离加莱最近的地方陈兵搞了大量充气坦克，假装要从加莱登陆。希特勒果然上当，以为诺曼底只是佯攻，主攻会在加莱，于是把装甲预备队按在加莱附近，迟迟不敢调动。这一系列巧妙的欺骗为诺曼底登陆的成功创造了条件。真正的登陆行动选在1944年6月6日拂晓，也就是著名的 Day。 然而计划赶不上变化，老天爷差点不给面子。原定6月5日的进攻因为恶劣天气推迟了一天。6月6日凌晨，虽然风浪依然不小，但盟军还是咬牙执行任务。这天凌晨，成千上万的伞兵先乘坐滑翔机和运输机，在德军后方的诺曼底乡间着陆，切断敌军交通，夺取关键桥梁。天亮时分，5000多艘军舰和登陆艇载着超过15万盟军官兵横渡海峡，出现在诺曼底海岸线。德军守军惊呆了，连忙拉响警报。在法国诺曼底沿岸的5个滩头，盟军士兵冒着枪林弹雨冲上沙滩，德军的机枪、炮火无情扫射，海水都被鲜血染红。其中最惨烈的是美军负责的奥马哈滩头，地形不利，防守严密，美军一度伤亡惨重，很多士兵还没踏上沙滩就中弹牺牲。即便如此，盟军士兵们还是前仆后继，用血肉之勇往上冲。英国和加拿大部队在其他海滩也遭遇激烈抵抗，但逐步攻上了岸。海上的战舰拼命炮击德军堡垒，空军也倾力支援。经过一天苦战，盟军终于在诺曼底海岸站稳了脚跟，诺曼底登陆成功了。登陆那天发生的趣闻也不少。由于盟军选了个坏天气，德军指挥高层以为盟军不会在狂风大浪中来袭，很多将领在休假不在岗，甚至希特勒本人在远处睡懒觉，他的部下不敢吵醒他，所以关键的装甲部队调动命令硬是延误了好几小时。据说希特勒醒来得知盟军登岸时大惊失色，但为时已晚，数万盟军已经在他后花园的沙滩上安营扎寨了。这可真应了那句话，最可怕的敌人就是在你睡觉时偷偷来了。诺曼底登陆之后，盟军源源不断地将部队和物资通过诺曼底港口运上法国本土。很快，几十万盟军在法国集结，对德军展开全面攻势。7月，盟军突破德军防线，8月解放了巴黎，全法国沸腾欢庆。接下来盟军一路挺进，比利时、荷兰纷纷获得解放。虽然在1944年年底，德军在西线发动了最后一次疯狂反扑，企图把盟军顶回去，但最终还是被盟军顽强抵御住。1945年初，盟军再次推进，跨过莱茵河，直逼德国心脏地带。而此时，苏联红军也从东线压境，柏林方向枪炮声日益临近。盟军与苏军在易北河会师，纳粹德国已经大厦将倾。正如丘吉尔所言，这是不是终结？但看到了终结的开始。诺曼底登陆无疑成为二战欧洲转折的标志性事件，它宣告希特勒苦心经营的欧洲占领区开始崩塌，开辟了欧洲西线反攻的大门，加速了纳粹政权的灭亡。随着欧洲战事在1945年5月画上句号，太平洋战争也进入了尾声。
此时的日本帝国可谓穷途末路，但日本军国主义者依然负隅顽抗。不论盟军在太平洋上多节节胜利，日本本土政权迟迟不肯投降。美国和盟军已经推进到日本家门口。1945年初攻陷硫磺岛，6月又拿下冲绳岛。这些战役尽管胜利，但美军也付出了惨重代价。越接近日本本土，日军抵抗越疯狂，甚至大量使用神风特工的手段与盟军玉石俱焚。盟军高层预估，如果直接登陆进攻日本本土，双方可能各要伤亡数百万人。就在这时，美国拿出了一张终极王牌，一项机密研制多年的超级武器浮出水面，那就是原子弹。早在1942年，美国就启动了绝密的曼哈顿计划，集结世界顶尖科学家，投入巨资研发核武器。到1945年夏天，第一颗原子弹已经试爆功。盟国在7月的波茨坦会议上敦促日本无条件投降，否则将面临迅速且彻底的毁灭。但日本政府内部军方强硬派仍不为所动，继续拖延拒绝投降。于是美国下定决心，以空前的武力震撼逼迫日本投降。1945年8月6日清晨，一架美军 B-29 超级堡垒轰炸机飞临日本广岛市上空，投下了一枚取名小男孩的原子弹。几秒钟后，一道超过太阳亮度的强光闪过，紧接着一朵巨大的蘑菇云腾空而起，广岛城中心几乎瞬间被夷为平地，超过7万平民当场死亡，更多人在随后几个月因伤病和辐射陆续死去。整个世界为之震惊，人类第一次在战争中使用核武器，其毁灭性的威力让人难以置信。然而，日本高层仍在犹豫，少数将领甚至认为美国不可能有第二颗原子弹。结果3天后，也就是8月9日，美国又在九州的长崎投下一枚代号胖子的原子弹，再次造成数万人的死亡和一座城市的灰飞烟灭。这两记晴天霹雳彻底击溃了日本残余的侥幸心理。8月15日，日本天皇裕仁通过电台广播，以颤抖的声音宣布接受盟军投降条件。全国民众听闻语音放送后，陷入了悲痛与绝望。9月2日，日本代表在停泊于东京湾的美国战列舰密苏里号上签署投降书。至此，第二次世界大战终于结束，整整6年的全球浩劫落下帷幕。原子弹的投放是第二次世界大战最后的关键一击，也标志着核时代的开始。这种新型大规模毁灭性武器展示了骇人听闻的破坏力，让全世界为之震撼。在战略上，原子弹迫使日本迅速投降，避免了可能更血腥的本土决战，缩短了战争进程。但在道义和人道上，它给无数平民带来了惨痛灾难，也开启了人类头顶挥之不去的核阴影。战争刚结束，新的担忧又产生了。如果未来的冲突中动辄使用核武，那地球文明岂不危险？这是后话。至少在1945年的那个8月，人们既为战争的终结而长舒一口气，又为核武器的可怕威力而心有余悸。从1939年到1945年，第二次世界大战这场人类历史上规模空前的大战横跨欧亚非3大洲，卷入数亿人口，最终以同盟国的胜利告终。这期间发生的战役和事件还有很多，如太平洋的莱特湾海战、欧洲的市场花园行动、缅甸丛林中的远征军之战等等，我们无法一一详述。但上述那些关键节点奠定了最终的走向。战火燃烧6年，导致了全世界超过5000万到7000万人丧生，数不清的城市变成废墟。1945年，当硝烟散去，人类终于迎来了和平的曙光。然而，新的世界格局和挑战也随之而来。接下来，我们来看看二战催生的军事科技以及战争背后的谍报较量，并了解这场战争对世界产生的深远影响。有人说，第二次世界大战是一场科技的竞赛，谁的科技树点得高，谁就更有胜算。确实，二战期间各国疯狂投入研发新式武器，战争在很大程度上成了比拼工业和科学的舞台。从天空到海洋，从地面到实验室，科技进步突飞猛进，许多影响后世的发明都在这时期涌现。我们来盘点几个二战中的重要军事技术进步，
看看到底黑科技如何改变了战争面貌。坦克与机械化战争，一战时期诞生的坦克，到二战时彻底成熟并大放异彩。希特勒德国善用坦克集群和摩托化步兵实施闪击战，让全世界见识了机械化战争的威力。德军的潘泽坦克军团横扫欧洲，把传统步兵甩在后面吃尘。为了对抗，盟国也加紧制造坦克。苏联的 T-34坦克就是明星代表。这款坦克火力、防护、机动均衡，在东线战场以数量和性能的结合让德军头疼不已。德国后期推出了更重型的虎式、豹式坦克、后装甲大火炮，单挑很凶悍，但生产困难且数量有限，往往寡不敌众，被群殴致败。美国的 M4 谢尔曼坦克产量惊人，虽然单车性能一般，但胜在皮实耐用，后勤保障好。一旦5-6辆谢尔曼围打一辆虎式，也能把虎耗死。可以说，二战把坦克这位陆战之王的地位彻底巩固了。从此，大规模机械化冲锋成为主流战术，马匹骑兵退出历史舞台。战争中还出现了各种改进，比如坦克炮愈发威猛，装甲愈发厚重，甚至还有坦克装上喷火器、坦克架桥等等奇招。这一时期的坦克大战场面可比好莱坞大片还刺激。机械化技术让战争节奏空前加快，几十公里长驱直入，1天内搞定，这要搁以前难以想象。飞机与制空权，如果说坦克主宰了地面，那么天空则成为另一决胜场。二战是第一场全面意义上的空中战争，各参战国无不竭尽全力发展军用飞机、战斗机、轰炸机、侦察机、运输机种类繁多。早期德国空军的梅塞施密特 Bf-109 战斗机叱咤欧洲天空，英国则有灵活的喷火式战斗机，在不列颠之战中力挽狂澜。随着战争推进，飞机性能不断提升，出现了长航程的重型轰炸机，如美国的 B-17、空中堡垒和 B-29， 以及英国的兰开斯特。这些大家伙飞越半个欧洲去轰炸对方的城市和军工厂，把战争直接带到敌国后方。为了掌握制空权，空中缠斗愈演愈烈，各种王牌飞行员涌现，一时间狗斗成为常态。科技人员则夜以继日改进发动机性能、武器射速，甚至催生了划时代的新发明——喷气式战斗机。德国在战争末期研制出了世界上第一种喷气战机 Me-262飞燕，速度远超螺旋桨战机。虽然因为太晚服役，数量太少，对战局影响有限，但喷气时代的序幕已然开启。此外，日本在太平洋前期凭借零式战斗机制空，后期美军以更先进的 F-6F 地狱猫等机型取得优势。可以说，二战各国拼命往天上烧钱，图的就是谁能抢占天空。除了飞机本身，配套的雷达技术也在战争中取得突破。英国在战争初期就布置了雷达战网，及时发现德军空袭，大大提高了防空效率。雷达后来扩展应用到海上和地面，成为现代战场的千里眼。想象一下，当年士兵们还用肉眼瞭望敌情，二战后期已经开始用电子波探测敌机敌舰，这转变相当惊人。总之，二战让制空权成为左右战争胜负的关键因素之一。海战与舰艇革命，早在一战末，战列舰还是海洋霸主。然而二战期间，海战形态发生了巨大变化，航空母舰取代战列舰，成为大洋上的新王者。珍珠港事件正是航母打败了停泊中的战列舰，中途岛海战更是经典的航母对决，交战双方舰队相隔上百海里，完全看不见彼此，全靠舰载机来回厮杀。最后胜负取决于航空兵的表现，战列舰巨炮无用武之地，慢慢沦为火力支援或防空平台。日本拥有当时世界最大战列舰大和号，结果连像样的主炮齐射机会都没有，就在航母时代的浪潮中被空袭送进了海底。相反，航空母舰成为各国争相建造的重器。美国的埃塞克斯级航母一口气造了10几艘，源源不断，把日军打得喘不过气。可以说，航母时代自二战起正式来临，直到今天，航母仍是大国海军的核心。所以二战是战列舰的谢幕礼，也是航母的高光首秀。除了航母，潜艇在二战中也发挥了巨大作用。德国的 U 型潜艇组成的狼群在大西洋上猎杀盟军商船，企图切断英国的海上补给线。
一时间大西洋变成死亡陷阱，盟军运输船像下饺子一样被击沉，英国一度面临被饿死的风险。盟国不得不组织大型护航船队，开发声纳，主动探测潜艇，还发明深水炸弹来攻击潜艇，逐渐缓解了游艇危机。同时，盟军破解德军潜艇密码和改进战术，使得1943年后游艇损失加剧。即便如此，德军潜艇在二战期间仍击沉了数千万吨的船只，险些改变战争走向。潜艇技术也在战争中不断改进，后来甚至有德国研制出更先进的电动潜艇，但那已经太迟了。战争很快结束，潜艇这个水下幽灵在二战成名，战后各国更是发展出核潜艇，可见其重要性。火箭与导弹，二战促使人类第一次将火箭用于武器。德国在战争末期发射了世界上第一种远程弹道导弹 V2 火箭，这是一种携带炸药的火箭导弹，能够从荷兰发射，几分钟后飞抵伦敦，天降杀机。V2 飞行速度太快，无法被当时的防空武器拦截，给英国造成相当破坏。不过 V2 数量有限，更多是心理威慑意义。德国还发明了 V1 飞弹，其实是一种早期的巡航导弹或无人机炸弹，带着嗡嗡响声飞向目标，因此外号嗡嗡炸弹。虽然这些复仇武器无法扭转德军的败局，但他们开创了导弹时代。战后美苏都抢夺德国火箭专家，比如大名鼎鼎的冯布劳恩就被美国带走，主导了后来的登月火箭研制。可以说，没有二战催逼，人类的太空时代也许不会来得这么早。谁能想到袭击伦敦的 V2 火箭其实是现代航天火箭的老祖宗呢？密码破译与计算机，战争不光比拼钢铁和火药，还比拼信息和智慧。在二战中，各国投入大量人力物力去破解敌方密码，保障己方通信安全。这场看不见的技术竞赛也催生了现代计算机的诞生雏形。德国使用复杂的恩尼格玛密码机来加密军事电报，自以为万无一失。恩尼格玛机每按一个键，都会通过一系列旋转转子加密字母，组合变化多达上亿亿种。德军相信这种密码天衣无缝，从潜艇舰队到前线部队都放心大胆用它通讯。然而，盟国则召集顶尖数学家和工程师，在布莱切利庄园这样的机要基地昼夜不停地破解密码。英国天才图灵等人发明了机电式的破译机、炸弹来尝试海量组合，后来又开发出了世界上第一台电子计算机原型巨人，就是为了破解德军更高级的洛伦兹密码。这些机械和电子计算设备的出现，大大加速了破译进程。终于，盟军成功读懂了大量德军的秘密情报，称为极机密情报。丘吉尔每天清晨都能收到一叠情报摘要，里面是前一天德军的行动计划和秘密电报内容，堪称开了上帝视角。当然，为了保住这个技术优势，盟军严格保密这些来源，不轻易暴露。有时即便提前知道德军要轰炸某地，也不能表现得太明显，免得让对方起疑心换密码。无论如何，密码战中的科技投入为二战胜利立下汗马功劳。据估计，破解恩尼格玛缩短了欧洲战争至少2年时间。与此同时，美国在太平洋也破译了日军的海军密码，在中途岛战役等关键时刻发挥了作用。总而言之，计算机和信息技术在二战中崭露头角，开启了电子情报时代。今天我们用的电脑编的代码，祖师爷之一就是当年为了打败法西斯而研发的破译机呢。核武器与科学大爆炸，最后不得不提的就是前文提到的原子弹，这是二战科技皇冠上的最耀眼、最沉重的明珠。核物理学本来是高深的理论研究，但战火把科学推上了应用的快车道。曼哈顿计划集结了爱因斯坦来信提及的原子能利用想法，各国科学精英合力，终于在1945年成功引爆核裂变装置。从此，人类掌握了打开原子核能量的钥匙。二战的最后，以原子弹轰然作结，也让整个世界踏入了核时代。一方面，核能后来被用于发电等和平用途，但另一方面，核武器的阴影一直笼罩全球。二战之后的冷战时期，各国竞相发展氢弹等更强核武，核大战的威胁令几代人担惊受怕。但话说回来，
核科技、火箭、雷达、计算机，这些二战催生的科学进步，在战后也极大促进了人类文明的发展。战争虽然可怕，却无意中把科技之门推开了，真是应了那句老话：战争催生发明之母，只不过代价异常惨重。除了上述重大技术，二战还见证了许多其他军事科技的进步，如改良的步枪、机枪，登上历史舞台的火箭筒和无人遥控炸弹，小巧灵活的2栖登陆艇，改进的战地医药等等，不胜枚举。可以说，二战是人类科技进步的加速器，只是这一切进步都是被战争的压力所逼迫。如果没有战争，这些发明或许也会出现，但可能需要更长时间。战争让科学家变成了军火匠，也让工程师成为战士。他们研发的新武器每出来一个，就意味着对方赶紧研发对应的反制手段，如此你追我赶。在二战这个巨大的修罗场中，科技和工业实力成为左右胜负的关键因素，再不是冷兵器时代那种单凭勇武取胜的逻辑了。正因为此，战争结束后，美国、苏联等都抢着把德国、日本的科学家、工程资料当战利品，生怕在科技上落后。这场战争打到最后，比拼的不仅是谁兵多将广，还要看谁的实验室更胜一筹。总的来说，第二次世界大战期间的军事科技进步既令人瞠目，又引人深思。高科技武器让杀伤力成倍增长，人类几千年积攒的智慧，居然很多都用在如何更有效地打败对手上，这让人不禁苦笑又无奈。不过，科技本身并不背叛人类，关键看人类如何使用。二战给后人最大的技术财富，也许不是那些武器本身，而是促使了电子、计算机、核能利用、航空航天等和平领域的跃迁。当然，这一切是在鲜血和眼泪的背景下取得的。所以，我们一方面惊叹于战争技术的神速发展，一方面也要明白，但愿这些科技进步以后，更多服务和平，而不是再被用来互相残杀。战场上真刀真枪拼命厮杀的同时，还有一群人在暗处斗智斗勇。第二次世界大战也是一场间谍与情报的战争，谍报人员的博弈有时甚至可以影响整个战局的走向。英美等同盟国和纳粹德国、日本之间展开了一场看不见硝烟的较量，包括密码破译、间谍渗透、假情报欺敌等等，精彩程度不亚于谍战大片。让我们揭开这层迷雾，看看二战中的谍战与情报大战。首先不得不提的就是传奇般的恩尼格玛密码破解战。前面科技部分提到，德国人迷信他们的恩尼格玛加密机无比安全，每天使用它发送海量军事密电，比如潜艇位置、部队调动等等。要是这些内容被盟军掌握，简直相当于看穿了对手的底牌。德国情报机关自信满满，但他们报盟国这边已经开启了地表最强脑力风暴。在英国乡间的布莱切利庄园，汇集了大批数学家、语言学家、国际象棋高手等各种奇才怪才。他们每天的任务就是绞尽脑汁，把截获的德军密电变成可读的信息。英国密码破译小组在波兰同行的基础上，开发出改良版炸弹机，来自动尝试钥匙组合。后来，艾伦·图灵等人又利用电子技术设计出更快的解码机。日复一日的努力，终于打开了突破口。通过捕获的密码本和不断累积的破解技巧，盟军逐渐可以读懂大量德军电报。这个成果被列为最高机密，代号 Ultra。英国首相丘吉尔和少数高级将领能够看到 Ultra 情报，却必须守口如瓶，不让任何人，包括苏联盟友，都不知道来源细节。有了 Ultra， 盟军在某种程度上未卜先知。例如，英国正是依靠破译的密码情报，及时掌握了德国游艇狼群的动向，改进护航路线，让大西洋航运扭转危局。再如1943年德国人策划在库尔斯克进攻，苏联提前从盟军那里得到准确情报，做好了充分准备，结果给了德军迎头痛击。密码战最扣人心弦的一幕，也许是在诺曼底登陆前夕，盟军最怕的就是诺曼底登陆计划泄密。当时德国情报部门也努力寻找蛛丝马迹，但由于盟军的欺骗行动和严格保密，德方未能破解盟军密码。相反，盟军继续读着德军的信，一边看他们上当受骗。
简直就像一桌人在打牌，德国人打出的牌，盟军透过特殊眼镜都能偷瞄个大概。可以说，情报优势让盟军如虎添翼，加快了战争胜利的步伐。当然，情报战不仅是破译电报，还有传统的间谍谍报活动。二战中涌现了许多传神的间谍故事。英国成立了一个专门从事秘密行动的单位，叫做特别行动执行处。美国则成立了战时情报机构 OSS。这些机构培训、派遣大批特工深入敌后，组织游击队、刺探情报、实施破坏等等。比如法国抵抗组织中就有不少英国派来的特工，协助法国游击队炸铁路、毁电厂，给德军制造混乱。英国特工还想出各种稀奇古怪的点子，对付纳粹可谓脑洞大开。在欧洲大陆，被俘的德国间谍也大量被英军策反，反过来向德方发送假情报，这被称为双重间谍或双十字计划。有个西班牙人间谍绰号加尔伯，成功骗过德军高层，给他们传递假消息，让希特勒误以为诺曼底登陆只是佯攻，他苦苦相信盟军主力会从另一路登陆。结果直到登陆后很久都没把预备队调去诺曼底，白白错失反击机会。这种高级骗术堪称谍战史上的经典，让人大呼过瘾。此外，还有著名的肉线行动。1943年，盟军准备进攻西西里岛，但想让德国以为目标在希腊，他们把一具尸体打扮成英国军官模样，伪造身份文件和情书，在尸体上放了假的机密文件，内容提示盟军要攻希腊，然后把尸体悄悄丢到西班牙海滩。果然，德国情报部门上钩，把文件上报希特勒，希特勒信以为真，把兵力调去防守希腊，结果盟军轻松夺取西西里。这起离奇的诈术听着像小说情节，但实实在在发生过。巧妙的情报欺骗直接帮助盟军省下了无数性命。在太平洋战场，谍报战同样激烈。美国的密码破译小组早在1942年就破解了日本海军的主要密码 JN-25。正因为读懂了日军电报，美国人才在中途岛提前埋伏。如果没有这份情报，也许中途岛战果将截然相反。还有一次，美国情报得知日本海军名将山本56将乘飞机巡视前线，美军遂派战斗机伏击击落，报了珍珠港之仇。这都是情报战带来的胜利。苏联方面也有传奇间谍，比如理查德·佐尔格，他打入日本德国外交圈，曾及时向莫斯科报告日本不会北攻苏联，使斯大林敢于从远东调兵来保卫莫斯科。遗憾的是，佐尔格最后暴露被日方处决，但他为苏联立下大功。这样无名英雄还有很多，他们潜伏在敌营，传递关键消息，某种程度上改变了历史走向。二战的情报战不仅包括获取信息，也包括保密与反间谍。盟军在这方面总体表现出色。例如珍珠港事件后，美国迅速加强本土防谍，几乎没有让日本再得手关键机密。英国更是成功的将本土德军派来的特工几乎一网打尽，然后要么消灭，要么反招募，这导致德国在英国情报近乎全盲，还一直被假信息牵着鼻子走。反观纳粹德国和日本，在情报防范上则漏洞不少，既有技术上的，也有人为上的。情报头子互相斗法也很有戏剧性。德国军事情报局长卡纳里斯表面替希特勒卖命，实际上暗通英美，心怀异志，最后也被纳粹处死。可以说，希特勒在谍报战线上其实是输家，他既没重视密码升级，也没彻查内部的可靠性，反倒是盟军情报机构诸如 MI6 等大显神通，让希特勒的情报系统像个漏勺。二战的间谍战充满了智慧和胆量的对决，无名英雄们在阴影中活动，他们用电报机敲出的暗码，有时甚至用微型相机拍下的文件，往往比坦克炮弹更有威力。盟军最高指挥官艾森豪威尔曾说，情报工作缩短了战争至少2年，这话绝不夸张。可以想见，如果没有这些胜利背后的胜利，历史可能要改写。同样，轴心国那些错误的决策，背后往往有盟军谍报人员的推波助澜。情报战教训告诉世人，知己知彼，百战不殆，绝对是真理。而瞎子摸象，则只能碰壁吃亏。当然，我们在讲述谍战传奇时，也别忘了，这些卧底与特工过着刀尖舔血的生活，许多人牺牲时，甚至名字都无人知晓。
在胜利阅兵时，他们不在队列中，但他们的贡献不可磨灭。可以说，正是千千万万前线士兵流血和这些幕后英雄流汗双管齐下，才共同赢得了二战的最终胜利。经历了6年的战火浩劫，人类终于迎来了和平。第二次世界大战对世界的影响是巨大的、深远的，几乎塑造了战后整个国际秩序和社会发展走向。可以说，我们今天所处的世界，很多方面都能追溯到二战时期的遗产。以下几个重要影响尤其值得关注。联合国的建立，为了防止再次爆发全球性大战，战胜国主导建立了联合国这一国际组织。前身一战后的国际联盟因软弱无力被证明失败，这回各国下决心打造一个更有实际效力的和平机构。1945年10月，联合国正式成立，51个创始会员国聚集一堂，希望通过对话合作解决国际争端。联合国设立了一个由安理会5大常任理事国组成的核心决策机构，这5国都是二战的主要战胜国，也被戏称为5大流氓，因为他们在安理会有一票否决权。自己利益虽然听起来像霸权俱乐部，但不得不承认，这种设计在一定程度上确保了大国愿意留在同一个框架下谈判，而不至于一言不合又掀桌子干架。联合国成立后，确实成功调停了一些冲突，开展了人道救援和社会发展工作。当然，联合国也有很多局限，大国博弈仍时常让它束手无策。不过相比战前的群龙无首局面，联合国为战后世界提供了一个对话平台。时至今日，联合国仍是国际社会的重要一环。这份遗产可以说直接来自二战的惨痛教训。各国意识到，再不搞一个有效的大家长式机构，以后真打起核大战就没法收场了。冷战的开始，讽刺的是，二战刚结束不久，新的对峙局面又形成了。共同的敌人消失后，昔日盟友美苏之间因为意识形态和利益分歧迅速翻脸。从40年代末开始，美苏冷战登上历史舞台，美国领导资本主义阵营，苏联领导社会主义阵营，双方在政治、经济、军事上全面对抗。欧洲被一条铁幕一分为二，西欧国家在美国扶持下建立北约联盟，东欧国家则成了苏联的卫星国，组成华沙条约组织。德国更是直接被分成东德和西德2个国家。柏林墙竖起，成为冷战分裂的象征。冷战表面上没有像世界大战那样直接全面开打，但各种局部代理人战争不断，比如朝鲜战争、越南战争、中东战争等，背后都有美苏2大国影子。双方还进行疯狂的军备竞赛，核武器从原子弹升级到氢弹，导弹从短程飞到洲际，甚至发展出足以毁灭地球多次的核武库。这个你死我活的时代持续了将近半个世纪，一直熬到1991年苏联解体才宣告结束。冷战的开端可以明确追溯到二战结果。二战让美国和苏联崛起为超级大国，而传统欧洲列强却元气大伤，不得不让位于美苏，意识形态的碰撞加剧了这种权力争夺。结果，刚熄灭的二战战火又被核时代的冷战硝烟所替代。只不过这次大家都小心翼翼，不敢正面冲突，因为都清楚大规模热战将意味着相互毁灭。冷战时期，整个世界被迫站队，国际关系基本围绕美苏对抗展开，这深刻影响了几代人的生活和思维方式。从太空竞赛到间谍阴谋，从经济援助到文化输出，冷战几乎渗透进社会的方方面面。可以说，没有二战就没有后来的冷战格局。直到今天，一些国际政治的惯性和格局仍能看到冷战遗留的印记，而冷战又是二战的直接产物。世界格局与殖民体系解体，二战改变了全球势力版图。首先，欧洲列强如英国、法国在战争中虽是胜者，却元气大伤，国力大不如前。反倒是美国借战争大发战争财，一跃成为经济和军事上的头号强国。苏联则凭借战胜德国成为欧洲大陆的强权之一。于是战后出现了两极格局，美国和苏联主导国际事务，传统列强退居二线，这和战前以多国军事为主的格局截然不同。其次，二战重创了殖民帝国的威信和统治力，欧洲宗主国本土都被打烂了，
还有什么能力管控遥远的殖民地？而且殖民地人民看到宗主国也会被侵略，也会投降，心理神话破灭，独立意识高涨。于是战后10几年内，亚洲、非洲发生了大规模民族独立运动。印度、巴基斯坦、缅甸、西兰等在1940年代末先后脱离英国独立。接着50到60年代，非洲殖民地如加纳、尼日利亚、肯尼亚、阿尔及利亚等纷纷独立建国。远东的印尼、马来亚等也摆脱荷兰、英国的殖民统治。二战成了殖民体系的掘墓人，旧的帝国主义时代就此终结，取而代之的是新兴独立国家，如雨后春笋涌现。虽然独立过程有时伴随战争，但总趋势不可阻挡。到20世纪下半叶，殖民帝国已经成为过去式，大英帝国辉煌不再，法兰西也痛失海外珍珠。可以说，如果没有二战这个催化剂，殖民体系的瓦解可能会更拖延。二战把老牌帝国打残了，殖民地人民也为宗主国流血卖命，战后他们当然要求平等自由。总之，二战重绘了世界地图，几十个新国家登上历史舞台，民族自觉成为国际公认的价值。我们如今熟知的许多国家都是二战后才独立的，这都是这场战争间接促成的历史巨变。科技与经济的巨变，二战的影响还反映在科技和经济方面。前面说到战争中科技猛进，战后这些技术迅速转为民用，推动了新一轮产业革命。核能开始用于发电，1950年第一批核电站出现，人类进入原子能时代。喷气式飞机在战后改进，很快用于民航客机，缩短了全球旅行的时间。导弹火箭技术推动了航天事业。1960年代，人类登月，卫星通讯开展，都是拜二战火箭鼻祖所赐。计算机更不用说，从最初的军用机发展成商用计算机，再到个人电脑、互联网，大大改变了社会面貌。而计算机技术正是在二战的信息战需求下诞生的。战后，美国政府还启动了 ARPANET 等科研项目，为互联网奠基，这和冷战军备竞争有关，也可以追本溯源到二战科技基础。医学方面，青霉素的大规模生产让细菌感染不再是致命杀手，外科、整形等技术的进步也因战争救治需要而提高。可以说，二战在摧毁旧世界的同时，也推动了新技术革命，为战后几十年的经济腾飞打下了基础。特别是美国，同二战经济大爆发，成了世界工厂和金融中心。战后美国推出马歇尔计划援助欧洲重建，也是在重振经济秩序。西欧和日本在战后废墟上实现了经济奇迹式的增长，这背后既有人民努力，也有二战后特定国际环境的帮助。日本和西德作为昔日战败国，战后努力发展民用产业，几十年后成为经济强国。这种凤凰涅槃的故事，很大程度上得益于二战清除了旧的政治障碍，给了他们重启的机会。当然也别忘了，现代国际经济体系，比如国际货币基金组织、世界银行、关税贸易总协定等，都是二战后建立的，旨在避免再次出现战争前那种以邻为壑的经济崩溃。可以说，全球化经济秩序在二战后形成，并不断深化，世界各国经济联系日益紧密。正是吸取了大萧条和战争的教训，战后各国努力推动贸易自由化和国际合作，这构成了我们今天经济生活的大背景。社会与观念的变化，二战还带来了诸多社会层面的影响，比如妇女解放运动在战后继续推进。战争期间，为了填补男人上前线的空缺，大量女性走进工厂，开启机床，担任各种工作，被称为铆钉工、罗茜等形象，说明女性完全能胜任传统男性工作。战后，虽然很多女性退回家庭，但平等意识已深入人心，为后来女性争取权益奠定基础。再比如，民权与种族平等的观念有所增强。美国的非裔士兵在军中服役，回国后更加不满种族隔离，为之后的民权运动铺路。欧洲因为痛恨纳粹的种族主义理论，战后在法律和价值上更强调人人平等，反对种族主义。联合国通过了世界人权宣言，倡导基本人权理念，这也是二战反思的结果。还有国际法与战争罪的观念深化，战后举行了纽伦堡审判和东京审判，
第一次将战争狂人和大屠杀责任人送上法庭，追究战争罪、反人类罪。这在以前国际政治中是破天荒的。过去战争失败者顶多被流放或处死，但不会以法律审判形式出现。二战后，人们意识到需要对发动侵略战争和屠杀平民的行为追责，于是国际法进入一个新阶段。今天我们谈论的人道主义干预啊、战争罪法庭啊，都可以追溯到纽伦堡的先例。以色列国家的建立也与二战直接相关。由于犹太人在大屠杀中遭受灭绝性迫害，国际社会同情支持他们建国，于是在1948年以色列成立。再看欧洲一体化，法国、德国这对老冤家终于在二战中厮打够了。战后反思再三，两国领导人决定摒弃夙愿，于是开始尝试经济联合，成立欧洲煤钢共同体，逐步发展为欧盟。欧盟的初心就是让欧洲各国经济绑在一起，谁也别再打仗。所以欧洲一体化也是二战痛定思痛的结果。可以说，二战不仅重绘地图和制度，还改变了人们的思想和观念。人类对和平的渴望、对生命价值的认知，以及对极权主义、军国主义的警惕都大大提升。虽然之后的岁月并不太平，但至少全球范围内，人们更懂得战争的可怕，珍惜和平成为普遍共识。综合来看，第二次世界大战是一场改变世界的战争，它的影响无处不在。政治上催生了冷战格局和联合国体系，经济上塑造了美苏两强和全球化趋势，社会文化上推动了权力运动和思想转变，科技上引领了现代科技革命之开端。当然，这些影响有好有坏，好的比如联合国、欧洲和平、科技进步等，不好的比如五阴云、冷战对峙等。但无论如何，人类从二战中学到了极为深刻的教训，战争的代价太沉重了，和平与合作才是正道。这也是为什么二战后虽有局部战争，但再没有爆发过世界大战，大家都格外小心翼翼。我们今日生活在二战后的世界秩序中，享受着前人以鲜血换来的教训成果。每当我们看到联合国大楼前那幅写着让我们把剑锤成梨的雕像，就会想起二战留给我们的启示，别再让历史悲剧重演。严肃的历史背后也有很多匪夷所思的趣闻轶事。二战期间，各种奇思妙想层出不穷，有些武器和战术听上去脑洞大开，简直让人难以相信这是真事。下面我们就以轻松的口吻盘点几个二战中的奇葩武器和奇特战术。这些冷知识虽然不是决定胜负的关键，但绝对能让你感叹一句，原来二战还有这种操作。蝙蝠炸弹，别以为超级英雄蝙蝠侠才会用蝙蝠，二战时美国真的想出过用蝙蝠当武器的点子。1942年，一位美国牙医突发奇想，向白宫建议制作蝙蝠炸弹。具体做法是抓来数百只蝙蝠，每只身上绑一枚小型燃烧弹，把它们装在一个空投壳里，投放时设定高度释放蝙蝠，它们会飞进日本城市的屋檐房梁，然后定时燃烧弹爆炸，引发漫天火灾。听起来像天方夜谭，但美军居然真的实验了。结果测试过程中发生了大乌龙，一些带炸弹的蝙蝠没听话，飞回了美军基地的房梁，把自己人基地点着了。所幸无人伤亡，但实验设施被烧个精光。这下军方有点心虚，项目也一度推迟。最后虽然改进方案，但由于原子弹研发成功，蝙蝠侠计划被取消了。据估计，如果蝙蝠炸弹真的投入实战，或许真能造成不小破坏。不过想到满天小蝙蝠当轰炸机，这画面让人哭笑不得。也难怪后来有人调侃，幸亏二战没进化出吸血鬼部队，不然蝙蝠们可要开会抗议了。爆炸老鼠，英国的特工们向来以脑洞清奇著称，爆炸老鼠就是他们发明的一个奇招。英国特别行动执行处收集了一批死老鼠尸体，往里面塞满塑性炸药，缝合好伪装成普通死耗子。他们的计划是把这些炸弹老鼠偷运到德国占领区的工厂锅炉房。按常理，锅炉工人见到死老鼠会直接连鼠带煤一起铲进炉子烧掉，那么炸药一受热就会爆炸，锅炉连同工厂设备统统报销，是不是听起来很阴险？然而现实情况是，第一批运送爆炸老鼠的特工就被德国人逮了个正着。
一箱子诡异的死老鼠引起纳粹高度重视，样品被送到德国各军校展示，让士兵们提高警惕，以后看到死老鼠也不能大意，说不定会炸。虽然爆炸老鼠没真正炸毁任何锅炉，但它居然达到了意外效果。德国军方因为害怕这种诡计，草木皆兵，到处展开搜索防范，还耗费了不少人力检查锅炉房的老鼠。一份 SOE 的机密报告甚至写道，我们虽未直接成功，但在德国人心中造成了非同寻常的心理恐慌。可以说，爆炸老鼠以一种黑色幽默的方式发挥了作用，没炸死敌人，却把敌人吓得风声鹤唳。二战谍报史上能把老鼠玩出这种高度，也是让人服气。火箭轮子炸弹，当年盟军为攻破德军的大西洋壁垒，可谓奇招尽出。其中英国设计了一种看似来自科幻片的武器，巨型火箭轮炸弹，昵称万事通。它的构造就像两个巨大的车轮，中间夹着一桶炸药，每个轮子边缘安装多级火箭发动机。设想是登陆时在舰艇上点火，这个2轮火箭车就会疯狂旋转着冲向海滩，一路风驰电掣撞上德军混凝土碉堡，轰的一声炸出缺口，让后面的坦克部队通行。听起来是不是很炫酷？然而测试过程实在太欢乐了。第一次试验时，这玩意儿一启动就跟喝醉酒似的乱跑，完全不受控。围观的英国将军们眼看火箭轮朝自己狂飙过来，吓得抱头鼠窜，现场鸡飞狗跳，好不容易没伤着人，但轮子还没到达目标就先自己炸了。改进几次再测，还是东倒西歪，不是爆炸太早，就是偏航跑偏。最后英国人无奈放弃了这个奇思妙想，把万事通雪藏起来。后人调侃说，这玩意儿唯一炸到的目标就是英国军方自己的面子。不过别小看这个故事，它说明在创新道路上总会有些翻车产品，但正是无数次尝试才能筛选出真正有效的方案。至少盟军从火箭轮明白了，靠谱的办法也许是老老实实造更多坦克和炮火，而不是指望一个满场乱窜的铁轮子救市。幽灵军团，战争不光比武器，有时还比演技。二战中盟军就组建过一支奇特的部队，幽灵军团，也叫第23特种部队。这个部队的官兵大多不是传统士兵，而是艺术家、舞台设计师、音响工程师等等。他们的任务不是打仗，而是演戏给德军看。1944年诺曼底登陆后，这支幽灵军团在欧洲大陆展开行动，他们携带了大量充气坦克、充气卡车，一到地方就像搭电影布景一样布置一堆假装备，然后用大型扬声器播放预先录制的坦克轰鸣声、部队喧哗声，让远处的德军侦察听起来像真有一大群盟军在集结。此外，他们还有无线电欺骗小组，模拟虚假电台通信，让德军破译到假消息。这群大骗子最辉煌的一次行动是在德国边境，他们伪装成一个庞大的美军师，迷惑德军调兵错位，掩护真正的美军在另一侧突破。整个二战期间，幽灵军团成功实施了20多次大型骗局，没有一个成员被识破俘虏，自己的伤亡也是0。但据说他们的骗术可能拯救了上万士兵的生命。直到几十年后，这些资料解密，人们才知道，原来当年盟军还有这么一支充气娃娃部队在发挥作用。这故事告诉我们，兵不厌诈有时能起奇效。也许幽灵军团不是直接消灭敌人的英雄，但他们用创意和想象力打了一场漂亮仗。战争中脑洞大开的不止科学家，还有这些艺术家呀。反坦克炸弹狗。说完蝙蝠和老鼠，再来说说狗。苏联红军在战争初期面对德国坦克潮，一度毫无办法。情急之下，他们训练了一批反坦克犬。这些狗狗从小被教导，饿肚子时钻到坦克底下，能找到食物。等上了战场，士兵在狗背上绑一背包炸药和一根引信杆，只要狗一钻到敌军坦克底部，杆子碰到坦克底盘引爆炸药，就能把坦克炸毁，狗狗则献出生命。听着挺残忍，不过苏军真的投入了数百只这样的炸弹狗上战场。据报道，最初有一些成功案例让德军坦克手目瞪口呆，天啊，对面连狗都不要命了。不过很快问题来了，狗狗怎么分辨哪是德军坦克，哪是自己人坦克呢？
他们平时训练用的是苏式柴油坦克，闻惯了那味，可德国坦克多用汽油发动机，声音和气味都不同。有些狗被战场吓坏，掉头跑回自己阵地，结果炸伤苏军，闹出乌龙。还有不少狗在枪炮声中迷失方向，根本找不到坦克。于是炸弹狗战术效果很有限，甚至伤己多于伤敌。苏军后来就逐渐取消了。虽然这招实战中不靠谱，但也算脑洞清奇。试想德军第一次看到汪星人背着炸弹冲来，那内心阴影面积恐怕不小。不过我们还是要为这些无辜的小动物叹息，它们也成了战争的牺牲品。二战中动物参军的故事不少，比如苏军还有训练过反坦克爆破的反斗海豹，美国也曾试过用鸽子导航导弹。不得不说，人类为了赢战争，各种奇思妙想，什么都想用上，连动物朋友都难逃征召啊。日军气球炸弹，最后来讲一个轴心国的奇葩武器。日本在二战后期资源匮乏，海军吃紧，想攻击美国本土几乎不可能。但日本人又奇思妙想，发明了一种氢气球炸弹。他们利用大气层的喷射气流，把装有炸弹的巨大氢气球放飞到空中，气球飘啊飘，能横跨太平洋飞到美国和加拿大。1944到45年间，日本一共放出了约9000个气球炸弹，试图引发北美森林火灾和心理恐慌。大部分气球要么坠海，要么在空中爆裂，实际到达北美的只有不到 10%。但其中一个气球在俄勒冈州偏远森林落地后爆炸，悲剧地炸死了正野餐的一家6口美国平民。这是二战中唯一一起在美国本土造成平民死亡的敌方攻击事件。美国为了避免恐慌，当时严密封锁了这些气球炸弹的消息，所以日本方面一直以为没啥效果，不知道的还以为自己计划失败。其实偶有漏网之鱼炸到了美国，尽管总体伤害不大，但这种武器很有创意，可以算史上第一次洲际远程攻击。现代导弹动辄跨洲际飞行，而日本当年就靠一个飘飘悠悠的气球实现了概念上的无人远程打击，只是精准度感人，纯属撞大运。今天在美国西部偶尔还能发现残留的气球炸弹碎片，算是历史奇观了。以上这些趣闻让我们看到战争中也有荒诞离奇的一面。正所谓真理有时比小说更奇特。二战期间，双方为了胜利，简直无所不用其极。从动物兵团到充气坦克，从尸体骗局到氢气球弹，很多听似天马行空的点子都真实上演过。虽然有的很成功，有的则成了笑柄，但都成为历史长河中的一朵朵小浪花。如果不是这些记录被保存，我们很难想象严肃惨烈的二战里还有如此令人瞠目又忍俊不禁的桥段。这些冷知识既增加了历史的趣味性，也反映出人在极端环境下的创造力和荒唐并存。回顾整场二战，我们既看到了人类勇气与智慧战胜邪恶的一面，也目睹了战争荒诞与残酷交织的景象。这场战争带给我们的不仅是教科书上的胜负表，更有无数发人深省的故事和经验。它促使我们思考为何战争会发生，如何避免悲剧重演。通过幽默轻松的方式讲述二战，我们并非要淡化那段历史的沉重，而是希望在笑声中让大家不知不觉学到点什么。正所谓以史为鉴，了解过去才能珍惜现在。当年那些奇葩武器也好，残忍教训也罢，最终都化作一句朴素的期望：世界和平，勿忘历史。世界局势最近有点像干柴烈火，稍不注意就可能被点燃。不少人开始担心会不会真的爆发第3次世界大战，听起来骇人，却又不是空穴来风。回想历史，从第1次世界大战、第2次世界大战，2次浩劫把人类拖入深渊。如今各国明争暗斗，局部冲突不断，加上核武器和高科技武器的出现，战争的阴云似乎从未真正散去。但第3次世界大战真的可能发生吗？有些乐观的人认为现代社会经济交织，核武威慑，大国不敢轻启战端。也有人悲观地指出各地冲突频发，大国博弈升级，说不定哪天一个火花就引爆全球战争。就像一座堆满火药的仓库，只要一根火柴就可能引起震天动地的大爆炸。在这样的背景下，一个让人不寒而栗的问题浮现：
如果第三次世界大战真的爆发，主战场会在哪里？是中东的沙漠、亚洲的岛链，还是欧洲的平原？这个问题不仅军事迷在问，许多普通人也在好奇，毕竟没人想战争降临到自己家门口。今天我们就大胆假设，认真分析，用大家听得懂的方式聊聊这个世界末日级的话题。世界这么大，战争可能爆发的地方不少。有人觉得中东常年战火纷飞，也许是第三次世界大战的引信；有人则盯着亚洲，比如台海或南海。美国和中国之间的紧张关系让那里像一座随时喷发的火山。还有人指向欧洲东部，毕竟乌克兰的炮火仍在隆隆作响。可出人意料的是，美国和俄罗斯的情报圈子里，私下里给出的答案居然都不是以上这些，而是一块很多人想不到的地方——西欧。没错，就是欧洲西部那片看起来和平安宁、充满浪漫风情的土地。美国和俄罗斯这对老冤家居然在判断三战主战场的问题上达成了惊人的共识。可能很多朋友会好奇，为啥是西欧？这就要从头说起。冷战时期，西欧曾是美苏对峙的桥头堡，一边是以美国为首的北约，一边是苏联主导的华约。两大军事集团在欧洲隔着铁幕对峙了几十年。当年谁都没敢真的在欧洲摁下扳机，但西欧那块地方早就是核导弹瞄准的目标。历史虽然翻篇，但地缘格局的惯性还在。苏联解体后，北约一路东扩，把俄罗斯逼得节节后退，战略缓冲区越来越窄。如今，俄罗斯与北约几乎是贴身肉搏，波兰和波罗的海三国直接与俄罗斯接壤，更别提还有俄罗斯在欧洲心脏的飞地加里宁格勒，和北约国家就隔着一道线。如果真有个闪失，比如在加里宁格勒附近擦枪走火，整个欧洲都可能被卷入战争的漩涡。俄罗斯看在眼里，急在心头。另一边，美国也在忙着巩固自己在欧洲的军力布局。最近几年，美军把先进的 F-35战斗机部署到英国，还不断在西欧国家举行大规模军演，明摆着是把西欧当作战略跳板。美国一位将军私下里说过一句话，要是丢了西欧，相当于把整个欧洲拱手让人。可见在美国战略界看来，西欧绝对丢不得，从俄罗斯角度看也是如此。北约30个成员国里头，大部分都集中在欧洲西部。如果真打起来，俄罗斯势必要想办法瘫痪西欧的北约国家，把美国的帮手一锅端掉。正如有俄罗斯战略家直言的那样，西欧才是和美利坚决战的必争之地。听着吓人，但仔细琢磨还真有几分道理。西欧地处欧亚大陆西端，扼守大西洋出入口，战略位置极其重要。俄罗斯要想突破美国的围堵，必须要在欧洲撕开缺口，而美国要想继续压制欧亚大陆的对手，也绝不能让西欧落入敌手。这样一来，美国和俄罗斯都把眼睛死死盯在了西欧这块战略要地上。虽然平日里看似风平浪静，但暗地里双方都在下棋步子，谁都不想让对方在这片土地上占到便宜。或许正因为如此，美俄两家的预测才会出奇一致。如果第三次世界大战爆发，西欧很可能就是主战场之一，甚至是决胜负的关键战场。世界并不太平，有几个地区一直被视为潜在的火药桶，仿佛一点火星就可能引爆大战。我们来一一盘点这些全球热点，看看它们有多危险，又是否会引发世界大战。首先不得不提乌克兰，这片东欧土地如今几乎成了大国角力的代名词。从2022年俄罗斯对乌克兰采取军事行动起，欧洲大陆上硝烟再起。这场冲突表面上是俄罗斯和乌克兰之间的战争，但背后站着北约国家对乌克兰的军事援助，可以说是一场变相的俄罗斯与西方的较量。乌克兰危机让人们真切地看到，一旦俄罗斯和北约发生直接冲突，战争很可能瞬间蔓延整个欧洲。眼下，乌克兰战场虽然惨烈，但还局限在乌克兰境内。北约和俄罗斯保持着某种默契，北约不直接出兵，俄罗斯不攻击北约成员国，双方在危险的边缘小心试探。然而，这种平衡非常脆弱，万一哪天一枚导弹误入波兰等北约国家领土，或者某次冲突擦枪走火打到北约头上，北约集体防御机制一启动，美欧就将直接与俄罗斯正面交火，
那可就是第3次世界大战的剧本了。所以乌克兰被称为欧洲的火药桶并不夸张。历史上一战的导火索就是在巴尔干地区点燃的小火苗，如今的东欧有点类似的味道。如果西方继续加大对乌克兰的军事支持，或者俄罗斯感觉生存受到威胁，不排除冲突升级失控的可能性。一旦俄军与北约军队在乌克兰或其周边直接交战，那么西欧那些本以为安全的城市也难免卷入战火。正因如此，很多人担心乌克兰战争可能成为引爆3战的序曲。接下来把目光转向东方的台湾海峡，这里是中美博弈最敏感的神经之一。中国始终强调台湾是中国的一部分，不容分裂，而美国则在暗地里给予支持，甚至多次放话必要时协防台湾。台海局势这几年持续紧张，军机军舰在海峡两岸附近频繁出没，就像2只老虎在领地边缘试探对方的底线。如果台海爆发冲突，规模可能远超区域战争，因为美国、日本等亚太盟友很可能卷入其中。想象一下，一边是中国大陆倾全国之力武统台湾，另一边是美国带着日本、澳大利亚等试图阻止。一旦真打起来，东亚上空将挤满战机，西太平洋上航母编队对峙，导弹如雨般飞向对方的基地和舰艇。这场冲突若升级，甚至可能把周边的韩国、菲律宾等国也牵扯进来。毕竟美国在这些国家都有军事基地，台海战争有演变为世界大战的潜在可能。一方面，它将直接对撞当今世界实力最强的2个大国，中国和美国。另一方面，日本作为美国盟友也势必参战，而日本卷入战争，必然刺激与其有历史恩怨的朝鲜和有利益相关的俄罗斯。最极端的情况，假如美国在台海战场陷入苦战，俄罗斯可能趁机在欧洲方向扩大行动，等于东西两头同时开火，基本就是世界大战的格局了。不过，许多分析认为，尽管台海局势高度紧张，各方也都在备战，但各国领导人都很清楚其中的风险。一旦在台海开战，很可能没有赢家，不论胜负如何，参战各国都会遭受巨大损失。因此，尽管台海是危险的火药桶，各方目前还是在极力保持斗而不破的状态，小心翼翼地踩着红线边缘，谁都不敢轻易跨出关键的一步。朝鲜半岛也是不可忽视的热点地区，南北分裂对峙至今已70多年，半岛局势时冷时热，但和平条约一直未签，理论上南北仍处于战争状态。朝鲜近年来频繁试射导弹，发展核武，金氏政权时不时放出强硬言论，让局势如同一座休眠火山，偶尔冒出热气。半岛若生战事，首先首当其冲的是韩国和朝鲜自己，但随之而来的将是中美2大国的角力。上世纪50年代的朝鲜战争中，美国主导的联合国军和中国志愿军就在此短兵相接过，当时美军甚至考虑对朝鲜使用核武器，可见半岛冲突有多凶险。如果今天半岛再起战火，朝鲜有可能动用其研制的核武器，这是极其可怕的前景。美国绝不会坐视不管，韩国更是生死与共，日本也会感觉大难临头，因为朝鲜的导弹能够覆盖日本全境。另外，不要忘了朝鲜背后还有个传统盟友中国。虽然中朝关系没有往昔那么紧密，但中国绝不乐见美国在自家门口统一朝鲜半岛，驻扎美军。如果半岛战争打得难解难分，中国很可能出手干预，以维护自身安全利益。如此一来，朝鲜半岛的战火就不再是一国或2国的事，而将演变成中美直接冲突的一部分。考虑到中美一旦交战，其他盟友和相关国家势必跟进表态甚至参战，半岛之战完全可能引爆一场区域乃至全球的大战。好在目前来看，各方虽然嘴上剑拔弩张，但都对直接开战有所忌惮。朝鲜想要的是安全保障和国际地位，不是真的不知道战争意味着毁灭。美国和韩国也清楚，哪怕技术和军力占优，真打起来也会付出惨痛代价。所以，朝鲜半岛这座火山暂时还在沉睡，但谁也不敢掉以轻心。提到热点，很多人第一个想到的就是中东，这里几乎是现代战争的代名词。阿以冲突、2次海湾战争、美军进攻伊拉克、
叙利亚内战，中东的土地仿佛永远不得安宁。石油资源让列强垂涎，宗教矛盾和民族仇恨更是火上浇油。然而，中东虽然战事不断，但多数是局部战争和代理人战争，未必会成为世界大战的主战场。为什么这么说呢？因为世界大战意味着大国直接大规模交锋，而在中东，常常是大国扶持各自代理人，你打你的，我打我的，很少正面对撞。举个例子，叙利亚内战中，俄罗斯支持叙政府军，美国支持反对派，但双方刻意避免让美俄士兵直接交火，大家都想避免把战火烧到自己头上。更重要的是，从地缘看，中东对真正的超级大国生存来说，并非决胜要地。没错，中东有丰富的石油天然气，可现代全面战争拼的已经不仅仅是石油，还有综合国力、科技实力、工业基础等。中东国家无论人口、工业还是科技，在全球都算不上第一梯队。大国打世界大战，争的是下一个几十年的全球主导权，而不是为了几口油井去那里拼命。当然，这并不表示中东不危险。一旦全球大战爆发，中东的局势只会更乱。以色列和伊朗有夙愿，美国和伊朗的矛盾也难解，沙特和伊朗之间则有教派争端。如果大国在别处打起来，这些矛盾可能同时炸锅，整个中东陷入大混战也不是没有可能。不过相对来说，中东更像是大国博弈的棋盘，而不是大国直接厮杀的主战场。对中东的人民来说，这或许是仅有的一点安慰吧，至少全世界的核弹头不太可能首先砸向他们。最后别忘了，地球顶上的北极，别看那儿冰天雪地，人烟稀少，它其实正成为新兴的战略热点。随着全球气候变暖，北冰洋的冰层不断融化，曾经荒芜的航道逐渐开放，蕴藏的资源也浮出水面。有研究估计，北极地区可能拥有全球约30%的天然气储量和1%以上的石油储量，这块大蛋糕自然引来大国垂涎。俄罗斯早早就在北极地区增加军事存在，建立基地，部署部队，宣示主权。美国和加拿大、挪威等国也不甘落后，加强在北极的巡逻和演习，还时不时指责俄罗斯在北极咄咄逼人。北约甚至邀请芬兰、瑞典等北极圈附近国家加入，就是想共同应对俄罗斯在高北纬地区的影响力。可以说，北极正从地理上的极地变成地缘政治的焦点。如果世界大战爆发，北极很可能成为一块重要但特殊的战场。想象一下，战斗在冰天雪地中展开，核潜艇在厚厚的浮冰下玩起猫鼠游戏，隐身轰炸机从极地上空呼啸而过，无人侦察机在极光映照的天空中巡航，寻找对方的破绽。这画面简直像谍战大片。然而，这不是电影，而是各国军方真实考虑的场景。美国甚至制定了第一次北极战争的预案，可见对此地的重视。不过，北极再重要，毕竟地广人稀，没有大城市和人口中心。大国在此交战，主要是争夺资源和战略通道，对平民的直接影响相对小一些。因此，有人把北极视为未来战争的次战场或新战线，重要但不会单独决定战争胜负，更像是大战棋局中的一块关键拼图。在其他更热闹的前线厮杀同时，北极的较量将默默进行，等待战局的最后结果。现代战争单打独斗的情况少之又少，一旦进入世界大战规模，各国更是要抱团作战，拉帮结派，联盟体系和军事部署将在很大程度上定战争的走向。先看欧洲这边，北大西洋公约组织是当今世界最强大的军事同盟，美英法德等西方强国都在其中。北约有集体防御条款，所谓一人被打，大家上，这意味着只要俄罗斯和北约某一成员正面冲突，等于俄罗斯同时向整个北约开战，美国、英国、法国乃至30国集团一起反击，听着就吓人。美国在欧洲驻有数万军队，基地遍布德国、意大利、波兰等国，还在一些盟国部署了核武器作为共享。在这种布局下，欧洲实际上成为美国与俄罗斯对峙的一条漫长前线。俄罗斯这边也不是光杆司令，他主导着一个集体安全条约组织，成员有白俄罗斯、
亚美尼亚等几个前苏联国家。虽然这些小兄弟军力有限，但至少表面上算站在俄罗斯一边。特别是白俄罗斯，地理位置关键，紧邻北约的波兰和立陶宛也是俄罗斯进出欧洲的重要通道。如果大战爆发，白俄罗斯很可能成为俄罗斯军队的前沿基地，甚至参与对邻国的军事行动。更重要的是，俄罗斯和中国之间日益紧密的战略合作关系。虽然二者没有正式结盟，但近年来在政治、经济和军事上互动频繁，有点准盟友的意思。要是真和美国撕破脸开战，俄罗斯和中国彼此至少不会背后捅刀，甚至可能在各自战区牵制美国，形成东西两线作战之势。比如美国要同时面对欧洲的俄罗斯军队和亚太地区的中国军力，那无疑会感觉压力山大。接下来看看亚太，美国在亚洲也织起了一张同盟网，包括日本、韩国、澳大利亚、菲律宾等国。其中美日同盟和美韩同盟尤其关键，一旦亚洲战事爆发，美国几乎肯定会拉着日本、韩国一起上阵。日本近年来摆脱和平宪法束缚，积极扩充军备，韩国则紧靠着朝鲜这个火药桶，不可能事外。此外，美英澳还组建了奥克斯安全伙伴关系，连远在欧洲的英国都要来亚太凑个热闹。可以说，美国为了围堵他眼中的对手，把能拉的盟友都拉上了。与之相比，中国的朋友圈要小一些，朝鲜或许算是一个。中朝有共同防御条约，朝鲜一旦被打，中国有义务援助。不过朝鲜本身倒是常常自己闹事，让中国也很头疼。另外，巴基斯坦与中国关系密切，但地理上隔得远，在全球大战里能起的作用有限。至于印度，虽然和中国有矛盾，但他一向自称不结盟运动领袖，真到全球大战时多半想保持中立，左右逢源以求自保。中东地区国家复杂，但若全球大战分阵营，恐怕也会被迫选边站。比如以色列铁杆亲美，伊朗则向着俄中靠拢，沙特等海湾国家历来与美国合作紧密，但最近又和中国搞好关系。如果美俄中大战爆发，这些国家可能根据自身利益决定支持哪方，或者至少提供后勤、资源上的援助。全球战争就像一场巨大的拔河比赛，每个国家都要选择站在哪一边，用力拉绳子。除了联盟，军事科技和新武器的发展也极大影响着战争态势。二战时坦克、航空母舰改变了战争面貌，如今信息化和智能化武器正在塑造新的战场格局，这个我们下一节详细再聊。总之，各国的联盟关系和军事布局决定了战火一旦点燃，很难局限在某个角落，而是会像多米诺骨牌一样倒下一片，引发多国卷入的连锁反应。假如第三次世界大战真的爆发，它将是历史上科技水平最高的一场战争，新技术和新式武器层出不穷，正在改变战争的游戏规则。首先是人工智能，别看它平时用来推荐电影、下围棋，在战场上它可能成为最强大脑。利用 AI 可以高速分析海量情报，制定作战方案，甚至指挥无人武器协同作战。未来的指挥官身边或许就站着一个 AI 参谋，冷静计算着最佳攻防策略。然而，高科技带来便利的同时，也伴随隐忧。如果战争决策过度依赖 AI， 会不会变成冷冰冰的算法对决？更可怕的是，万一 AI 出现判断失误，甚至自作主张发动攻击，人类还能不能及时踩住刹车？试想一下，两大核强国的导弹预警系统都交给 AI 运行，在毫秒间博弈，谁都不肯让步，那场景简直让人背后发凉。无人机和无人武器则已经在当下战争中初露锋芒，这绝不是科幻电影里的未来才有。近年来，无人机几乎无处不在，从侦察、打击到物流运输，无人化技术改变了传统作战模式。在乌克兰战场，各种型号的无人机大显身手，小到扑克牌大小的侦察无人机，大到能携带导弹的察打一体无人机，都在发挥作用。未来如果世界大战爆发，上万架军用无人机漫天飞舞将成为常态。想象一下，蜂群无人机集群铺天盖地袭向敌军阵地，防空系统疲于应对，地面上无人坦克、机器人战车排成钢铁洪流冲锋陷阵，不知疲倦也毫无畏惧。
甚至空中传来嗡嗡声，一架架无人隐形战机高速掠过，投下精确制导炸弹，却看不见驾驶员的身影。无人化作战降低了人员伤亡，却可能让开战的门槛变得更低。毕竟机器打仗不像真人上阵那样牵动人心，一方如果不需要担心自己的士兵伤亡，可能更加毫无顾忌。未来战场或许真的会出现终结者电影中的某些场景，只不过操纵终结者的不是天网，而是人类自己。除了陆海空的硬件，网络战和太空战也将是未来战争的前沿阵地。第三次世界大战很可能一开局就伴随着无形的网络厮杀，各国黑客倾巢而出，攻击对手的电网、金融系统、通讯网络，让城市大面积停电，银行系统瘫痪，军队通讯中断，社会陷入混乱。网络攻击可以不见硝烟，却造成巨大破坏。一个键盘侠胜过千军万马。与此同时，太空中的较量也不会置身事外。现代军队严重依赖卫星来导航、通信和侦察。如果卫星被击毁或干扰，导弹可能瞎眼，部队指挥系统会瘫痪。所以交战双方势必争夺太空主导权。反卫星导弹、卫星激光致盲等星战手段届时可能登场，让人仿佛回到了科幻大片的桥段。可以说，未来谁能保护好自己的网络和太空资产，切断对手的通讯和信息，打瞎对方的眼睛，谁就能在大战中占据主动。最后不得不提核武器这把悬在头顶的达摩克利斯之剑。自从二战末期原子弹在广岛、长崎爆炸后，核武器就改变了世界军事的游戏规则。当今世界拥有核武的国家多达9个，而美俄两国的核弹头库存更是以千枚计，足以毁灭地球好几遍。有了核武的威慑，大国间即使产生冲突也格外谨慎，因为大家都清楚，一旦升级到核大战，将没有胜利者，只有满目疮痍的废墟。冷战时期，美国和苏联奉行相互确保摧毁理论，正是建立在双方都有能力让对方万劫不复的基础上，谁也不敢先动手。然而，核武器既是和平的守护者，也是悬在半空的巨大阴影。如果第三次世界大战以常规武器打响，当事方一旦在常规战场陷入绝境，会不会拼死一搏，动用战术核武器来扭转局势？一旦这一禁忌被打破，对手会不会以更大当量的核弹报复？核冲突只要开了头，就如同推倒第一张多米诺骨牌，极难避免全面核战的最终爆发。一枚洲际导弹飞过半个地球，几乎只要30分钟就能把一座城市化为乌有。到那种地步，人类文明恐怕就要面临毁灭性打击。核冬天、放射尘、亿万人死亡，这些可怕的词汇将不再是理论，而会成为血淋淋的现实。正因为如此，核大国之间一直维持着一种核平衡的默契。这种平衡就像两个人各自端着一杯溢满热水，走在一座摇摇晃晃的独木桥上，比拼谁更稳。这桥下就是万丈深渊，一旦有人脚下一滑，滚烫的热水泼下来，不光对方，自己也会一起坠入毁灭的深渊。所以，各国在暗中较劲的同时，也严防这种日局面。希望这种恐怖的平衡能继续保持下去，哪怕出现常规军事冲突，各方也克制住不去动用核武这最后的底牌。毕竟，一旦核大战爆发，主战场在哪就毫无意义了，整个人类的家园都将化为灰烬。分析了这么多潜在战场和因素，相信大家也发现了，世界大战不是单点爆发的，而是一连串连锁反应。历史上2次世界大战都不是某个国家心血来潮想打就打，而是在错综复杂的矛盾下被一根导火索点燃的。回顾第1次世界大战，导火索是1914年奥匈帝国皇储在巴尔干被刺杀，看似偶然的小事件，却引爆了欧洲各国早已堆满的怨气和火药。当时欧洲列强通过同盟体系分成2大阵营，一国动手，盟友跟着宣战，战争迅速蔓延整个欧洲乃至全球。第2次世界大战也是类似，纳粹德国在野心和仇恨驱使下侵略波兰，英法被迫宣战，再加上日本在亚洲扩张，最终演变为横跨欧亚非的大摊牌。那么未来的第3次世界大战又可能如何爆发？很可能不是谁故意按下战争按钮，而是在某个热点地区出现意外。例如
某年某月，乌克兰前线一次小规模交火，不慎误伤了北约驻军，或是在台海上空，中美战机一时紧张发生碰撞，或者北极圈附近，美俄舰艇互不相让，导致相撞。这些局部事件都有可能成为多米诺骨牌的第一块。一旦一个大国卷入战斗，他的盟友也会被拉进去，敌对阵营见状也不会袖手旁观。地缘上看，第三次世界大战很可能不是单一战场，而是多线开花。正如我们前面分析的，欧洲、西太平洋、中东、北极，甚至网络和太空都可能同时硝烟四起。谁会卷入战争？简而言之，能上的基本都得上。美国、俄罗斯、中国这三大国几乎肯定在列。欧洲主要国家如英国、法国、德国等作为北约成员势必参战。亚洲这边日本、韩国、朝鲜、印度等也难置身事外，甚至非洲、拉美虽然远离主战场，也可能在外交上选边站队，或者因为经济联系而受到冲击。现代世界早已是你中有我，我中有你，真正想独善其身恐怕很难。战争爆发的心理因素也不容忽视，大国博弈中常常出现误判，各方都不想显得软弱，结果互不相让，谁也不肯先退一步，这就给了战争可乘之机。民族主义情绪也可能推波助澜，一旦危机发生，各国民众的爱国热情会让领导人更难妥协。此外，经济压力、资源争夺、历史恩怨，这些心结平时压在心底，一到危急关头可能突然爆发，成为领导人诉诸武力的推动力。很多战争不是理智算计的产物，而是情绪和误解驱动下的惨剧。综合历史、地缘、经济、心理这些因素，我们可以试着描绘一个最糟糕的剧本。在东欧，俄乌冲突扩大，北约被卷入，欧洲战火冲天；在亚洲，台海或朝鲜半岛趁机出事，美国和盟友腹背受敌，中东各股势力乘乱而起，局部战争此起彼伏，网络攻击让全球金融系统大乱，太空较量让导航通信失灵，人类再次陷入一场失控的浩劫。听上去是不是很像灾难大片？但这就是第三次世界大战可能带来的残酷现实。话说回来，没有人真的希望看到第三次世界大战的降临。经历过前两次浩劫，人类已经付出了惨痛代价，没有任何问题是真正需要靠全球大战去解决的。美俄专家的种种推演和假设，并非为了鼓吹战争不可避免，而恰恰是为了警示世人，避免重蹈覆辙。正如一句谚语所说，最好的战争就是从未发生的战争。大国博弈虽然你来我往，剑拔弩张，但只要各方保持理性，多一点克制和沟通，历史悲剧未必一定重演。第三次世界大战这个词听起来可怕，但希望它永远只存在于推演、分析和影视作品中，而不是出现在我们的现实生活里。我们期盼看到的是，各国领袖都能冷静三思，世界人民能守护和平，让潜在的主战场永远只停留在地图和想象中，让硝烟只出现在历史书和电影里。毕竟，无论科技如何发达，军力如何强大，战争的结局终究是两败俱伤。避免战争，维护和平，才是人类智慧与理智的真正胜利。